各位好，我们继续来探讨你所不知道的西语言指标片。在之前的话，我们有探讨过，就是包含说西语言的规格，还有说这个指向 void 的，就是指向 void 的指标啊。那包含说这个 pointer to a pointer，也就是指标的指标啊，甚至包含说我们举一个例子哈，这个例子是这个在运用指标以及这应用指标，还有一些前置的宣告啊，用于这个，像这里可以看到一个案例哈，它是一个图形的这个操作哈。那在这个案例中呢，我们事实上用到有蛮多技巧的哈，除了刚才讲到这个指标的操作以外哈，事实上我们还做了，其实我们就做了这个物件导向啊，就物件导向的程式开发，所以我们的这边就提到一个指标的运用哈，可以 让我们的思考层面可以更高。那除了这以外呢，我们还把这个指标哈啊、阵列啊这相关的这操作哈，我们有做几个分析。好，然后我们在上半部的话就提到说，这个有一个东西叫 array subscripting 哈，就说你这个在西语言来讲话没有数学上完完全对等的这个操作哈，你可以想象说，在西语言里面提供这种方括号，事实上它只是一个 operator，这 operator 没有什么特别的，它本质上就对应到什么？对应到这个指标，好，指标操作本身，这个东西是怎样？这个东西是在这个西语言规格书很明确的跟你讲哦，这个表示法实际上就是这样，是跟这个东西是等价的啊。那我们在这之前呢，事实上还有提到另外一个例子像是什么呢？像是这个啊，像是这种例子。在很多人都会认为说，就是所以这也是我特别在强调哈，在西语言里面没有对等的数学操作啊，在数学上来讲的话，这个跟这个事实上不可能是等价的。但是刚好由于什么，西语言它的这个你就想要这个方括号哈，正确术语叫做 array subscripting 的特性使然，也就是说，这个我们今天这样子写的时候呢，事实上完完全等价于指标的形式。好，然后至于我们要移动多少，这是取决于什么？取决于最终好这个x 这个 pointer 的 reference 之后的形态。好，所以事实上它的移动量并不是移动i 如果是 e 的话，并不是移动一个 byte，往往很可能是移动2个 byte、4个 byte 或者其他的宽度。那同理，如果我们把它继续扩充下去的话呢，你会发现整件事会变得很有意思。好，像这个。像这个来讲的话呢，事实上它背后的学问蛮大的啊、哦。那在西语规格书一样啊、哦，它有跟你讲说这个东西它在做什么事情，好、哦、像这个描述哈、哦。那你可以看到说什么事情呢？就是因为 x 啊、哦，它的 index 是 i 的话呢，事实上对应到这个部分，那你就可以去看哈、哦，3×5啊、哦，3×5的 array 啊、哦，在数学上叫三乘五的 array，但是在西语观点来讲，它就是一个什么？它就是一个线性的定值。好，那我们要去算的地方是这个东西是以这个栏为主，还是以列为主？好，这是这个什么？要去思考的议题。但是不管怎样，不管是以栏为主，好，我们就叫做column major 或是 row major 啊，不管是以栏为主或是列为主，不管怎样，最终的东西呢，它就是一个什么？它就是个线性递质，好，这个议题很重要。然后换个角度想，就是说 array subscripting 呢，在编译时期啊，其实我们只知道什么呢？就是说，我们只知道说我一开始宣告啊，宣告不管宣告多大啊，那我就宣告一个什么一最初的那个空间啊，像这个来讲，我知道它至少涵盖了什么3×15，也就是15个什么 integer，我只知道它 integer 的空间占了什么，占了15个。那如果 integer 占了空间是4个 byte 的话，也就是什么呢？也就是说占60个 byte 啊。所以我们在编译时期只知道这件事，然后呢，我们在编译时期也只能掌握什么？也只能 element zero 啊。也就是说，就是我这个我在一开始占的第一个空间，那其他地方我们实际上不知道，这个时候都是在执行时期的才会知道的事情啊。这个是在很多人学这个指标学很痛苦的地方哈。我再提醒大家一件事啊。西语言的开发，它不是只是作为一个程序员，它事实上它是一系列的议题。我们在之前有提到说，西 Unis
这些东西都环环相扣的。那很多哲学本身都是一脉接着一脉的相通的。所以为了要开发作业系统，为了要让作业系统本身它的这个可以支援很多不同硬体架构，那系源事实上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抽象层。所以事实上你必须要对硬体架构有一定认知，你学系源才会学的比较顺利一点啊。那当然，这个也是这个鸡生蛋，蛋生鸡问题嘛。像我们台湾的这个，在很多资讯工程的教育来讲的话，一开始就教你 C 语言，那之后才教你硬体怎么运作嘛，对吧？通常到二年级才学这个计算机，计算机组织啊。那这个是一个比较我们在学习上比较困难的事情啊。然后在很多人在学习过程中，可能就是为了贪快啊，贪快就是说只是说可能大概就怎么用啊，感觉上是怎么用，或者乍看好像这样的用法是可以了，就开始学习了，但是实际上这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挑战。好，那所以这边再次提醒大家一件事，就是说在 C 语言里面 Array Subscripting 这个背后的学问呢，完完全就是什么，就是指标。然后注意到一件事，我们刚才有讲到这个 Column Major Row Major， 那这边它有一个 Order， 这个 Order 是就是Row Major Order， 那这个东西跟 Cache的效益有关。好，这边帮大家补充一下这个相关的背景知识。Cache， 好，有两种主要的这个排列方式。好，就是我们前面有提到，就是row major 跟 column major， 好，这是两种形式。然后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就是说我们在讲 RAM， 好 randomly access memory， 好，缩写叫 RAM。RAM 它是随机可以存取，就照它名字这样说，也就是说，我今天存取第一个区块、第100个区块、第1000个区块，我花的时间成本应该是固定的。但是 cache 不是这么一回事 ，cache 是 sequential， 然后 cache 还要考虑到它的这个，你可能知道一个词叫 locality， 然后我们在另外一个讲座其实有提到这相关的这个议题啊，然后就是我们有一个讲座呢，也是一样线上讲座哈，叫做现代处理器设计。那我们其实就有包含说这个像cache 原理啦、多核心的议题，其实我们就在这个之前有补充哈，那你可以参照这个来做参考哈。然后现代的处理器来讲话，这方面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冲击因为我们知道就是 cache 它比这个我们的主机议题存取速度快多了然后所以你的应用本身是 Row Major 或是 Car Major 这个东西对效能影响是非常密切的哈。比方说，你可以看到这边 Intel 有一份技术报告，就跟你讲说他们实际做了一个实验然后可以发现说，你看到那个数值上的落差好，不过我们今天把这个问题把它先单纯一点就是说先知道什么，先知道说不管是多少维的，二维的也好，三维的也好或者更多维度的也好，都没关系，因为对C语言来讲，它就是一个什么线性机体的存取。好，那换个角度想，你又发现什么事情？C语言里面的这个方括号就是 array subscripting， 又是一个 sentence sugar 所以这个对很多人也许会冲击到很多人的认知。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另外一个我们再看起来做实验。在做实验的时候呢，先跟大家讲一件事就是我们接下来会用到一个开发工具叫做 GDB。这个 GDB 呢是这个格诺的这个 debugger 然后大家都知道一件事，就是格诺这个计划呢，它是从1985年一直到现在这个30多年的时间然后发展了非常多优质的软体，那其中有一个就是这个 debugger debug 这个字翻译成中文的话，繁体中文的话很有意思，叫做什么？叫除错器。但是呢，这个 debug 本质上它的功能其实不是给你除错的，它是让你可以定义、可以定位出问题那除错呢，是你的责任，至少现阶段现阶段是你要去解决问题的这个，否则我们这个软体工程师就没饭吃了吧？如果说这些 debug 都是你想嘛，对，假设一个程式有 bug， 然后有个东西丢进去，然后就 bug 就瞬间不见了，那你作为软体工程师好像就没存在的意思了好，不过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除错这件事呢，事实上有非常多的研究在进行事实上
人的参与有机会越来越少啊。这也是所以身为这个软体工程师，其实大家都有个警觉哈。这件事呢，其实人的介入变少这件事是一个趋势啊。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要追求一些更关键的问题啊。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有这个你所不知道西元这个讲座，因为很多关键问题来讲话呢，它的克服是要么就更高层面的，从设计层面去思考。那要不然就更底层去解决那种，比方说像刚刚前面讲 cache 啦，或者更多的那种甚至那种乱序执行啊，或者来自 CPU 不同架构啦，哈，那种议题啊，这个短期内的这个机器是没办法取代人的，因为这个很多议题是要人去投入的啊。但是如果说你只是比方说改变程式流程啊，改变数值啊，哈，这样的 debugging 哈，这个是很危险的，因为电脑做这件事可以做得比你更积极。更明确啊，拉回来，那么再去看这个 GDB， 那 GDB 呢是这个 GNU 的 debugger 啊，那它有支援不同的很多的不同的程式语言的前端，这件事很重要啊，因为我们实际上在 debugging 的话分两个层面，一个是对程式语言做分析啊，就是说我们今天假设 C 语言程式我去追踪，那我必须要从追踪机械码的过程中，要能够回推它对应的 C 语言大概是到哪一行。好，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要知道它的硬体架构。那 GDB 呢，已经支援非常多硬体架构。好，那第三个是什么？第三个是不同的作业系统的平台。好，比方说 Unix 啦，比方说 Windows， 好 ，Mac OS X 这个东西关键是什么呢？比方说像那个执行序。那我们都知道 Unix 也好啦 ，Windows 也好 ，Mac OS 也好，他们都自有自己的执行序。但是这些作业系统的执行序的模型都不一样。所以也就是说，今天 GDB。或者相关的 debug， 它必须要做到 always aware， 也就是说它能够察觉到作业系统啊怎么去实做这个多执行序啊。如果它没有能力去知道多执行序的话，我们连执行到哪一个执行序，我或者这个执行序在切换，我都没有这个认知。好，那总之呢 ，GDB 我们之所以拿来用的话，有很重要的原因，不只是因为它是开放源代码，不只是因为它是自由软体啊，更重要的是因为它发展的非常久，这30年时间有很大的突破。好，那我们再继续看啊。那所以我们接着会用这个 GDB 啊来协助我们去分析。那我们先考虑一下这样的程式码。这样程式码是什么呢？第一个你看啊，就是我们先宣告了一个三个单位的什么 integer 啊。那所以你想要有连续的基体啊，连续的什么？连续的三个整数啊。然后呢，再来什么呢？再来是接着我们一个 structure， 那个 structure 的这个它的物件名字叫什么？叫 b。会注意到 B 在宣告的时候呢，很好玩啊，它有17个什么？它是有17个单元啊。那这个17个单元是多大呢？每个单元是这么大啊，每个单元是这个结构体的大小。好，那这个结构体又包含什么？包含说 V 跟 length 啊。然后，所以事实上呢，它包含了什么？这个结构里包含4个 double 啊，就是一个是最后面的 length 啊，那再来是 V0、V1、V2 啊，就所以加起来总共有4个啊，四个单位的 double 啊，那除了这以外呢，有个 calendar 啊，那这 calendar 呢，你大概猜得出来嘛？一年有12个月，那每个月呢最多有31天啊。当然这样的表示法呢是很没有效率的哈。这样表示法十二乘以这个什么十二乘以31呢，你会发现有些日子是没有用到的哈。一年365天嘛哈，那当然闰年的话有366啊。那你会发现有些东西是没有表示到的，对不对？就是比方说像11月有没有31号呢？事实上没有的。好，不过没关系，我们先用比较占空间的方法来表达。好，那我们现在先做一个这个，我们把这个程式码呢，我们把它做一个稍微做一点调整啊。这调整是这样哈，我底下补一个 main 啊，但是你底下不用写程式。好，注意到这个。好，那接着我们在编译的时候呢，我们加一些就是加一些出错顺序啊，这个机表示什么？加一些 debug 看得懂的那个出错讯息啊，然后这个 OG 啊 ，OG 呢是针对 debugger 去做最佳化啊，那基本上就是跟这两个都摆在一起啊。那我们刚才那个程式名字叫做 S 啊，那最后编出来执行档叫 S.C 啊。好，那么接着我们又开始来看重头戏了啊，我们就用这个把这个 S 这个执行档载入啊。那我们开始把终端演示在 main， 好，那接着干嘛？去执行它。好，然后呢，我们再复习一下程式码。好，这程式码很单纯 ，main 呢没什么东西好看的，所以我们只要看什么前三行就好。好，那前三行就我们刚刚提到了哈，有三个 integer，
接着是什么？接着是有17个，好，17个 structure 的空间。那这个 structure 又是由4个 double 所组成，然后最后是12乘31个什么？一个 integer 啊，来构成我这个 count 啊。然后呢，这个我们现在呢，就是刚刚有个中断点啊，注意到我刚刚中断点是在哪里？我中断点是在这个 main 啊，那所以我这个从这个 main 啊，那我们中断点出发之后呢，你可以做一些事情啊，比方说你可以用那个 GDB 可以去显示这个 count 啊，它显示说这个 count 它的这个 size of 啊，注意到 size of 是 operator，它不是 function 啊，注意到啊，很多人就会有这个误解啊，size of 在 C 语言来讲是一个 operator 啊，好，然后所以我们实际上看东西是什么？是看这个 can 的啊，这个 can 的这个物件啊，这物件呢是由什么12乘以31个 integer 所构成的。好，那它最终占的空间是什么？1488。好，那我们就想，哎，这个1488怎么来？好，我们就开始来做一个实验啦。好，你把1488除以12，好，再除以这是除的意思哈，这是除以12再除以31啊，那我们看一下，哎，总共什么？哎，得到答案是4。这个4什么意思呢？4也就是什么？4就是这个 integer 的大小，如果你不相信的话，你可以 in count size of 好，那这的确是 integer 的大小啊，所以我们这跟我们这个预期的行为是一致的。好，那么再继续看啊，那接着你可以看什么东西呢？你可以来看这个，你可以来看。你可以来看这个 B 是什么呢？B 是它是结构体啊 那这东西学问稍微大一点啊。你看到这个544啊，这个544呢，这东西怎么来啊？啊，一样，我们来做一个实验啊，就是把544呢，那干嘛？那除以这个17啊，除以17之后呢，你可以看到这个32，哎，这32好像有点感觉了，对不对？你把这个除这个结构体是由什么4个 double 所组成的，所以你再来除以4，好。那你发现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哎，这东西得到八，八的大小该不会是什么？该不会是 size of double 的大小吧？来做一下实验啊。好，那你发现对，没错，它就是 double 大小。好，然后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要用 GDB？GDB 给我们一个很好的环境，这环境是个交互沟通的过程中，我们可以做很多实验，但是我不用反复的这编译程式码。啊，就是修改程式码，然后编译啊，不需要你在过程中就可以知道执行时期的状态。当然不是只有这么单纯啊，你还可以要求 GDB 去帮你分析形态。好，比方说你可以用一个 command 啊，这个命令叫什么？叫 what is 啊。所以比方说你这个 can 的啊，当然 can，那你也可以看什么？what is b 啊，然后呢，你可以把它弄别的啊，what is 这个啊，选这个啊。所以你可以看 b 呢是一个什么？是一个结构体构成的一个什么？构成的一个 array 啊。然后如果是它的第一个呢，第一个 first element 啊，first element 它其实只是一个什么？是个结构体。那结构体显然是什么？就是这一块的啊，这很显然的事情啊。所以在 GDB 可以协助你做很多事啊。当然你也可以这样子做。我们来看一下，这东西怎么呢？啊，你看到这个 B 的 first element 是这个 B0 啊。然后呢，我们把它地址取出来，好，所以你看到这边来讲话怎么样，就个星星跑出来了，好，当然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就是什么呢？就是 我们前面就是什么呢？是 address of 对，好 address of 这个 operator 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在这边来讲话，它的形态变这个，好，那再去看，啊，这边也是一个机会教育哈。在很多人写 C 语言程式的时候呢，遇到指标的时候，有可能会这样子写啊，比方说这个 INT INTP 这样啊。那但是除了这种写法以外呢，也有人这么写，也有人这样子写啊。那写成这边的形式的话呢，就是写成这个形式方法，其实是比较怎样，比较符合这个像刚刚 GDB 的呈现方式啊。其实这个东西是比较怎样，比较直观的啊，那当然你写成这样的话，有些人会认为说，哎，这样子写是不是表示形态，对不对？就是表示那个什么，P 是什么形态？P 是 pointer to integer 的形态。好，那我们想个这样子写有什么问题呢？好，假设呢，我们把名字再写好听点啊，叫 PTR，对不对？啊，这听起来很好听，对不对？啊，那另外一个什么，另外一个叫 value，
但是你可以看到左边跟右边的那个 value 这样的意义就很不一样了啊。左边跟右边来看一下这个程式码啊，左边的宣告跟右边的宣告，乍看呢根本就是这样一个样啊，但是这个意义很不同。如果呢你把 pointer to integer 当做一个形态的话，那你自然而然就会觉得说，哎，前面是一个形这个形态，后面这个 value 也是一个形态，错啊，因为事实上后面那个 value 它的形态是什么？它的后面 value 的形态事实上是integer， 而不是 a pointer to integer， 要注意到啊。所以我们之所以会希望用这种方式来撰写程式啊，有两大考量。第一个是怕你错啊，如果说你误会成右边那个形式，也就是说你一开始看到它形态宣告是什么 a pointer to integer， 那你看到 ptr 这样写 value， 你会觉得形态是一样的啊，事实上是错的啊。那第二个是什么呢？事实上像 GDB 啊，注意到 GDB 的呈现，还记得吧？它的这个它事实上没有空白的啊，它没有空白，其实就是这种形式啊。它让你标的时候呢，可以很容易的就是什么，就是说我透过这个逗点啊，我可因为事实上逗点来讲的话呢，它基本上就是因为你要知道一件事啊，这个 operator 呢是比较近的啊。那我这个 comment 之后呢，我所属的形态是以什么为主？是以这个为主啊，而不是像右边这个方式啊，这个是不同的哈。那所以这个是比较直观，而且比较明确的一个宣告方式哈。好，那当然 GDB 不是只有这样子哈，如果只是为了这种事情很无聊哈 ，GDB 可以干嘛？可以来观察机体啊。我们先来回想一下 B 是什么 ？B 呢是刚才那个结构体，对不对？好，那我们现在干嘛呢？我们把机体的内容打印出来啊，所以这时候很有意思哈。这个地方呢，16进位的601060，这是什么呢？这实际上就是 B 所指的位置啊。如果你不相信的话呢，你可以打印出来。对，好，显然是吧？显然这是它的地址啊。那所以你可以做很多实验啊。比方说呢，第一个 element 它的地址在哪里？哎，也是一样，就是同个地方啊。所以你知道什么事情呢？我写成这样也好，写成这样也好，它的地址是这样，是一样的啊。那它的内含值就是什么呢？目前来讲，它的内含值就是零啊，好几个零。好，那当然你可以把这个 P 印出来啊，那所以就是可以显示啊，显示里面那个值啊。那当然你可以对照这个程式码输出啊。那你可以看到什么呢？这个显然这边有四个什么？四个 double 啊，所以这个四个 double 目前内容都为什么？都为零啊。好，那接着我们来继续做实验。这个实验呢就有点意思啦。好，这个一样啊，这个我们刚才解释过了。好，那这时候呢，如果对它做加一，它会变什么呢？好，这件事很有意思啊。好，它加一之后呢，事实上它的地址跟我们预期的就不太一样啊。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就是原本呢是1060，但是我们现在变成什么？1280。好，那这个东西就有点匪夷所思的哈，再回来，怕你忘记程式码了，我们来看一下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边的加一，好，注意到啊，这边加一绝对不是加一个 byte， 这边加一加的是什么呢？你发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吧？他们加一事实上加的是一个什么结构体的大小。好，所以如果说我们来看一下 size of， 我们把那个 size of 印出来 ，size of， 他说呢这个，好，那你可以看到说这边什么？这个一个 element 的大小是什么？一个 structure element 是这样，是32 byte。好，那你会发现一个很好玩的地方是什么？这个事实上这个空间，好，注意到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呢又比这个再大，对不对？好，这个加这个32看起来它显然这个东西不是只有差了32吧？哈，然后但是呢，如果我们把这个东西怎么样做一点乘除，好。然后你看到这个东西呢 ,544, 啊，然后呢这544呢就这样，就跟这个东西呢，就是你可以算一下这个544啊，那就是这样，就可以对得上来了啊。好，然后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这个加一完完全取决于什么？它所属的形态啊。我们再想啊，再一次啊，这个东西加一在这里。好，那如果呢我是什么是这样对它做加一呢？好，然后你可以看到说，它这边得到的地址又不一样了啊！你看到一开始呢，它是在1060啊，
然后如果是我对一整块，就把那个上面那个17，注意到上面有17哦，啊，就是说有17个元素，我直接叫它加一的话，我一加就加那17个元素。但是呢，如果是我对这样的东西啊，我把第一个 element 地址抽取出来，那我加一的时候，事实上只加一个什么？只加一个 element 的大小。为什么是一个 element 大小？我们这边已经显然有得过了，对不对？所以注意到这个东西呢，在很多人写 C 语言程式之所以会写错，是因为对机体没有认知啊。那所以你为什么需要 GDB 这种工具，对不对？它很显然一开始就告诉你它的一开始形态是什么，对吧？啊，你就会犯错，对不对？啊，那当然你还可以搭配那个我们之前讲过的工具嘛 ，CDCL 啊，这样的工具可以干嘛？输入一段程式码啊，输入一段宣告，然后把它转换成什么？转换成这个英文的描述，那可以让你更清楚的掌握状况啊。所以这个议题呢，就是即便很多这个开发者哈，号称叫比较资深的工程师哦，都会犯这种错哈。这犯错是人天性，我没有必要去谴责别人啊。当然我们要问的是，永远是问自己啊，能不能成为更好的人啊。在 PTT 上就会问啊，是不是资深工程师的定义是什么啊？对我来说，资深工程的定义很简单，是什么？如果一个人离开，对公司有业务成长上的冲击的话，这个人就是资深工程师。好，反过来说，如果他很容易被人家取代，好，或是他创造价值就是这样，他实际上是比方说他的存在就是收集他的别人的会议记录啦，或者说在会议上要求别人只是做某某事情，好，那有换另外一个人来做这件事，好像不会有什么明显差距，也不会有这产值上的冲击的话，啊，没有这个工程师，可能这个业务就不用谈了，这个产品就不用做了，啊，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如果是这样的，没有冲击的话，永远都不可能是叫资深工程师。资深工程师是因为它存在，是可以对公司的业绩、对公司的这个产品发展有直接的冲击，这样就是资深工程师。好，那回到这件事的话，就是说大家去想哈。如果用这个东西，如果你接受我的定义的话，那我们就会去想哈，资深工程师其实要追求的东西，也不是要写多少程式嘛，而是像这种关键议题，好，能不能去考量到，好，这个注意到这个东西呢，事实上是一个 C 语言的一个什么特征，好，它让你用很多方式去掌握，好，我们称为叫 memory layout， 好，就是我可以存取说我机体要怎么去操作，好，这 C 语言给你这样的一个弹性，好，但是你能不能掌握是你的议题，好。好，那我们刚才提到这个部分，那所以就是提到，所以注意到，所以这个加一，再讲一次，加一也好，减一也好，它的单位是取决于什么？它前面那一个，前面那个 operand， 也就是说前面这个单元，它的所属的形态，它 derivatives 之后的形态。好，那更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还记得刚才那个内容吧？还记得刚才这个第一个那个 element 内容，对不对？它就是我们前面有展示给大家看过吧，哈，就是，那个 x， 目前为止呢，都里面内容是零零零啊。那在 GDB 呢，有一个很好用的地方的啊，就是为什么你要用 GDB 呢？你为什么要善用 GDB 呢？因为呢，我们是这样的呀，可以拿来变更机体内容。好，注意到很多人对 GDB 是会有个误解，不知道这件事哈。很多人看到 GDB 来，哎，这文字界面好痛苦啊，都是你这些怪怪的人在用的哈。实际上不然哈，工具呢都是相对的啊。工具可以长得漂漂亮亮啊，但是它也可以很简洁，这完全是个人喜好问题啊。那但是每一个工具背后，它应该都有它有好的地方，或者是它之所以存在。你可以看到这个 GDB 已经发展了30年，为什么它可以发展30年啊？肯定有些好的地方存在，我们要学会去欣赏它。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这就是还记得这个内容哈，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 B 呢是从什么地址开始，601060开始啊，那它就是如果你只印前面四个的话，它就是一对零啊，那当然你可以多印几个啦哈，比方说我们印个16个好了啊，那基本上印个16个，你发现还是一对零。好，然后呢这个我们实际上可以来变更，变更里面内容，这个东西有点学问了，来看一下，这时候我们来帮他复习一下程式吧。好，这个 B 呢是有这什么，有这个 三个 double 跟什么，跟一个 length 所组成的。好，然后呢我们来继续看，所以呢我们这时候可以做一个很有趣的事情，我去呢干嘛呢，去变更，好，
变更呢这个 B 啊，就第一个啊 first element 啊，就是注意到啊，这 first element 在哪里？在这里啊，那里面的什么 the V 啊，我把它变更啊，注意到啊，你在西元你可以这样子写啊，我在变更的时候我可以直接指派啊，就是指派一个数值啊，然后把前面都是原本是零零零嘛，好，那我们如果再重新印次呢，就发现要完啊，那这时候呢就有什么？就一二三啊。那当然你会觉得奇怪啦，这个一二三呢印出来的东西怪怪的，对不对啊？这个一二三看起来很奇怪，对不对？好像跟我想象中一二三不一样，但是数值从原本零零零变成什么？变成另外一个数值了啊。然后这个数值呢，你看起来乍看好像没什么关联啊。那注意到一件事呢，这个东西本质上是什么？它本质上是什么形态呢？是 double 啊。所以注意到哈，这个在西元来讲话呢，这个它的浮点数表示法是允许什么？i triple e 754啊，i triple e 754。然后在你所不知道西元呢，我们有一个数值表示法啊，就专门来讲讲这个议题。不过我们还是快速跟大家讲一下。好，这个东西呢是在这个1985年，第一版的 IEEE 754是在1985年发展的啊。然后这个发展的跟 Intel 有很大的关联啊。注意到 Intel 呢，事实上它不是在过去绝对不是最顶尖的这个处理器公司啊，比 Intel 好优秀的公司多很多啊。只是说这个 Intel 陆续打败很多公司啊，然后成为这个产业的龙头啊。但是在80年代，它绝对不是这个整个产业最顶尖公司啊。但是呢，Intel 投入一些资源去干嘛呢？去把这些东西标准化啊。那所以这个1985年呢，Intel 就发展了哈，发展什么？发展这个业界标准的这个浮点数表示法啊。那这个东西呢，一直到今天为止呢，都还在改变啊。然后它最新的标准是 IEEE 754，2008年。2008年版本，2008啊，每一年的改版基本上都会涉及到这个，像精准度啊，精准度的议题，还有一些这个例外状况的考量点啊。那我们在这个你所不知道西元呢，事实上还有一个东西叫数值篇啊，我们快速看一下。数值篇的话就有提到像这个议题啊，我们来看一下。数值系统篇啊，就提到什么呢？提到说像这个一些很经典问题嘛，哈，比方说什么呢？比方说你在这个做这个运算啊，比方说零点一啊，减零点零一，减零点一啊，那这个很有趣啊，零点一跟前面的零点一跟后面零点一不是抵消嘛，好，所以你想，哎，答案应该是负零点一吧，哈，就你会得到这个值，啊，这个值是什么？0.00995。啊，然后这个数值就不太一样，对不对？啊，这个东西怎样怎样，就跟你想象中的不一样啊。这个东西是怎样，是有很多很多议题要考虑的哈。然后，所以我们在这个中间有什么 IEEE754 啊？那所以这个实际上就是整个浮点啊，有很多很多议题要去考虑的哈。这个在我们那边有提到啊，那你可以去复习一下。那所以我们在这边来讲的话呢，啊，就是我们要怎么用 GDE 去分析呢？一样啊，我们去声明啊。它的形态是什么？好，来看一下啊。所以这边形态呢，注意到啊，它的形态是 double 啊。这 double 呢，很显然是依据什么？IEEE 754啊。所以你要怎么让它显示呢？啊，你在显示的时候呢，指定好形态啊，就是比方说它的那个是什么？它是 double 啊，它的空间是八啊。那我们要怎么注意到哈？就是我们刚才显示的这个内容，显然是我们看不懂，对，所以怎么办呢？啊，注意到啊，这个东西就有点学问了啊。这东西的学问在哪里呢？这东西的学问啊，就是在 这个东西的学问呢，在于说你要去转型它啊。好，那我们先过程中，我们现在做一点观察啊，我们再继续做观察啊。好，那一样，我们先确定好它的地址在这里啊，注意到它的形态是什么，point to double 啊，注意到它的形态啊。那如果说我们一开始呢是这样子，我把它转型什么？转型成这个 pointer to integer 啊，所以你注意到啊，最终的形态呢就被我们强制转型了。好，然后呢，如果我们强制转型完呢，我再把值取出来啊，注意到啊，这两个东西差异在哪里呢？这差异在这里哈，就是这个东西在这里啊，那我把它怎么
difference 啊、哦，这个东西注意到哈，这不是念 star， 这东西念什么呢 ？value of 啊、哦，所以我们把上面那个地址把它取出来啊、哦，然后呢就看到怪怪的结果了，就得到零啊、哦，但是不要慌张，如果把它稍微改一下呢，把它改成 double 呢，哎，这时候看到好玩的东西啊，就一的东西就跟我们什么跟我们做的实验是相似的，对，好、哦，我们把它写。变成这个、哦、所以注意到这边所谓的一呢，事实上是什么 1.0 好，然后但是要怎么解释涉及到不同的形态会得到不同的结果，为什么要怎么解释呢？好，注意到啊，这个东西是有学问的、哦、所以我们这边快速跟大家讲一下，这个依据这个 LP64 data model、哦、我们要知道就是说我们系统、哦、就是刚好这几年各位都有参与到、啊、就是我们现在系统是从这个32元切换到64元，而且是全面切换、啊、就是包括你的笔记型电脑包括你的手机现在都是64元，从32元切换到64元的时候有很多议题要考虑到，因为并不是全面、啊、从32直接变成64，不是，有的东西还会保持32，有些东西呢甚至比32更短都还保持住啊，那有些东西是用64，这完完全取决于什么应用的场景跟这个作业系统的安排，作业系统来编辑的安排啊。所以注意到64位的 data model， 其实它有很多因素要存在，硬体、作业系统、编辑器啊。那所以呢，基本上就有好几种分类。好，所以你在画面中可以看到说这个在 Wikipedia 上面写了好几个啊，像比如什么 LLP64 的 IL32P64 的 LP64 的 I32LP64 的 ILP64 的 SILP64 啊，这东西很好理解啊，这东西就是说什么呢，就是基本上他写什么东西64就是什么东西一定会64。好，比方说这边写 LP64 就是什么呢，就是说 L 是哪这个啊，这个东西叫 L 啊，就是 long 会是什么64啊，然后那个 pointer 呢， pointer 是什么， pointer 就是那个这个64嘛，就是所以这个东西叫做就是 long integer 跟什么跟那个 pointer 呢会是64的。好，那反过来说呢，如果它是 LLP64， 好，注意到这个 LLP 是什么呢，是 long 好， long 是64，那 pointer 是64，好，所以这个东西叫做 LLP64， 那但是它的 long 就多大， long 就是32。好，然后这个东西很有意思，你看到右边的说明，好，这个世界上只有一种作业系统使用到LLP64， 这个就是 Microsoft Windows 啊。那其他的作业系统呢？Unix 以及 Unix-like 的作业系统像什么？像是那个 Linux 啦啊 ，macOS 啦，基本上还是 LP64 啊。所以 LP64 是什么？从 long 到 pointer 都是64啊。但是在 Windows， 在同样你看，同样都是 Intel 的处理器，同样都是 AMD 的处理器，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在不同的作业系统给予的这个 long 的那个 integer 的形态不同。在 Windows 的 long 呢是32，好，跟 integer 同宽，但是在那个 Linux 上、macOS 上是不同的。好，那这个东西为什么要特别讲呢？因为呢，这个东西涉及到我们的宽度啊，所以以这边来讲的话，你显然猜得出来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里呢，显然是什么？显然它就是提到这个议题啦，啊，就是这个啊，就是说它的 integer 一定是32才会遇到刚刚那个实验结果，为什么？因为我提取出来之后提取4个 byte， 但是 double 需要提取什么8个 byte， 好，所以这个关键地方在这里，好，所以就是说，所以我们要求去提取资料的时候呢，需要怎么样？需要提取足够量的空间，好，所以反过来说呢，你可以了解这个指标强大的地方在哪里？指标强大的地方是让你直接去操作机体，好，所以同样呢是这段地址，什么地址呢？就是这个16进位的601060、哦、同样是这个地址，但是呢我们的操作、哦、会有截然不同的一个变异、哦、所以注意到这个东西、哦、好，那我们来继续，如果我们继续看、哦、就是说你呢除了这个改变机体内容以外呢，你还干嘛？你可以改变执行的顺序、哦、这个东西就有点好玩啊。好，我们再帮他复习一下程式码、哦、所以这个程式码里面呢，除了刚才我们接触很久的 B以外呢，我们还有 calendar， 那 calendar 呢是12乘以多少？乘以31。好，然后呢，我们这时候呢做一个简单观察，好，就是观察什么？观察它里面的内容，好，就是目前为止都是一对零，好，你看到这边来讲话的零呢重复31次，然后外围呢再重复什么？重复12次，好，
注意到哈，所以这个东西最终呢都是一个线性表示法啊。好，这没什么大问题，对不对？好，那好玩的地方在哪里？好玩的地方在这里。我呢去干嘛呢？我呢去呼叫 memory copy。注意到啊，这个 p 很强大 ，p 不是 p 的功能是叫 print 啊，但是很好玩的地方是它可以呼叫什么？它可以呼叫函数啊。那还记得我们刚才不是做什么事情呢？我刚才不是把 b 的内容改变，对不对？啊，我们讲了那什么 double 老半天，对不对？那我直接把 b 的内容。把它 copy 到哪里 ？calendar 里面去。好，这个做完之后呢，会回传一个值叫629624。好，这不用管它啊，先不要管它。然后呢，这你只要做一件事，就是你把里面内容啊，所以看到一开始呢 ，calendar 内容是零啊，都是一堆零啊。但是呢，现在 calendar 有东西啦啊，就是什么10726934啊，反正写一大堆，对啊。好，不要管它啊，但你大概猜得出来这个东西在干嘛？这东西绝对有学问的，对不对？这个东西学问在哪？有没有印象？我们刚才不是要把值取出来，对不对？好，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刚才这个一定是这个，一定是这个值啊。所以你可以知道一件事是什么？我们刚才不是填入了这个 double 的 1.0、2.0、3.0 啊？这些填这个数值呢，事实上这样是填在 B 所处的空间，但是呢，我透过 memory copy 这个 function call。然后干嘛呢？把这个资料 copy 到哪里？ copy 到 calendar 里面去。好，所以我们 GDB 呢强大的地方是什么？它就是变更。好，然后呢，你要怎么去观察这东西呢？就是还记得刚才不是有个回传值吗？这回传值叫629624，对不对？那这时候就有点学问啊。如果呢你只是这样子印出来，那就是一个数值，对不对？就是一个数值，这没什么搞头，对不对？但是有搞头像是什么 ？Pointer to void 哦，这个东西就学问大啦哦。你可以发现什么事？这时候呢，我们只要这样子写，就可以把这个东西什么，把存量转换成 pointer type。那 GDB 呢也很识相，他知道你在做什么事情，他知道你把存量转成 pointer type 意味着什么？它变成 pointer type 之后呢，我就可以去反查，查出来什么？它是这个东西的嘛？这家的就是查出来这 calendar 嘛？对哈，所以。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 GDB 呢，它有一个很强大的一个功能啊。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我们休息一下。对的 ，size of 是一个 operator， 不要误会。休息到255。好，我们再继续。在这个中间的话，有人提到这个哈，就是。虽然有点难过哈，但是有些人不知道这个东西是 operator 啊，不过没关系，我们今天知道就好了哈。size of 是 operator 啊，然后这个中间有提到这个 type of 啊 ，type of 是这个 GNU extension， 当然不是只有 GNU 的 compiler 有资源哈，包括说 Intel 的 compiler 啊 ，IBM 的 compiler 基本上都有资源哈。然后注意到哈，这个type of。它不是 ISO 的标准哈，那是像那个GNU 这样的一个编译器哈，或者跟GNU相容的编译器，像刚才讲的 IBM 啊、Intel 的编译器呢，会试图会去支援哈。那有些公司啊，比方说像那个德州仪器在自己的这个 DSP 的晶片提供的编译器的部分资源哈，部分资源这种特征啊，那这边来讲的话写的比较完整，可以做参考。好，我们再继续。那我们刚才提到的东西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把一个地址，好，地址啊，我讲错了，数值本身是存量啊，所以这个629624啊，然后这个东西是吧？它是一个存量。那但是呢，我把它转型啊，注意到哈，这时候呢，它就变成什么 ？Pointer type 啊。我们今天呢？印出一个存量的时候，它永远就是一个存量。但是把它转成 pointer type 的时候就不一样，好，转成 pointer type 的时候呢，事实上它是什么？这个 calendar 它的意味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地址啊。那当然你可以交叉对照，比方说什么？你可以对照一件事，对照什么呢？对照这个。好，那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呢？啊，这东西有一点点学问哈。你看到这个形态，这个地址一样也是601280啊，16进位。好，那但是它的形态稍微有点怪，这个注意认真看这个哈，它是12乘以31，这没什么大问题啊。那注意到它的 pointer type 是这样写的啊，
这个啊，就是 pointer to 什么 integer 啊。好，然后呢，这个如果你要取出这个地址哈，就是那你可以这样子写，示范一个就好了哈。好，然后所以这个东西呢，它印出来的东西就相当于什么呢？它相当于就是把这个 current 啊，然后它第一个呢 first element 啊，就零点的 first element 取出来啊。但是 first element 原本印出来的时候呢，注意到这个东西啊，来看一下啊。这地址是这个嘛哈，60120啊，然后呢，我把这个东西印出来这样哈，这是因为我们指派的东西是 1.0 啊，所以它是占八个 byte 的 1.0。那如果说你原本是这样印的话呢，会发生什么事 ？calendar 啊零零，那你会得到什么呢？显然你会得到零这个值，为什么？因为它取值的时候是以什么？以 integer 去取，对。话的意思，再重新看一次，它是用 integer 去取啊，但是呢，用我们的数值是以 double 啊，所以你光取前面四个 byte 是不够的啊，我需要取到什么整个八个 byte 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所以我这个指标呢，去改变了是吧？我存取记忆体的方式，好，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之前有提到什么？提到一个议题呢，帮他复习一下，叫什么 alignment。这里啊，所以这个我们为什么要做 alignment 呢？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同样地址在哪里？地址在60120啊，但是我指标用，就是也就是说，我用不同的 pointer type， 我的移动量会不一样啊，我去解读数值的方式也会截然不同啊。像这边来讲啊，我把它转型什么？我转型成这个 pointer to double 啊，我再把它再用前面这个什么 value of。用这个 operator 呢，所以我实际上呢做什么动作 ？dereference， 好，所以我 dereference 的原本这个array subscripting 呢，它是什么？它是 integer 为主的，对。但是你来讲话，我先把它怎么 cast 成 double， 好，那我再 dereference 出来呢，我就直接取更长的空间，好。所以注意到这时候呢，就要考虑到什么 alignment 啊 ，alignment 的议题。好，我们再继续看哈，接着呢，我们来讲一些比较奇怪的事情啊、哦。这个东西呢就很不直觉啊、哦。那我们在前面有做个简单的实验，这个实验是什么？对指标做加减乘除，那你发现很好玩。pointer type 是可以接受什么加，也可以接受减啊、哦。它可以做加法，也可以做减法，但是它不能做乘法，也不能做除法啊、哦，这都是不能接受的。好，那所以这个议题来讲话呢，我可以做什么？我可以这个加加减减减，这没什么大问题啊。哦，这个在至少在编译时期都过得掉啊，执行时期会不会过？这是取决于什么？取决于地址本身是不是合法的啊？取决于作业系统的介入。但是呢，以语言层面来讲的话，这是完完全合法啊。所以注意，再提醒大家 ，C 语言假设大家是什么？都是成年人，知道自己在干嘛啊。好，那再来什么呢？再来是这个东西啊，这东西也很有意思啊。就是说你看到我一开始宣告一个空间是吧，就是有三个 integer， 好，连续的三个 integer， 然后我再建立一个 pointer type， 这个 pointer type 叫什么？叫做 p， 好，然后我把 p 呢指向哪里呢？指向 a 的位置啊，然后我接着我把这个注意到这个东西啊，就是呢我去指定什么，这个东西的意义在哪里呢？是这个啊，这个东西很不直觉，对不对啊？你看啊，这个东西我把 difference 出来，大家指派，然后，但是你也可以这样子写，这个东西，这两个东西呢是大家，它的意义哈，它意义会一致的哈，这个东西真的是在那个西元来讲话啊，是算是很不直觉的东西哦。我们来看一下，做一个小实验。好，那我们顺利通过编译的嘛，那一样我们用这个 GDB。好，那 GDB 呢，我把重点设在哪里？是在 main。好，然后呢，这时候呢，我们执行它。好，
那执行的时候呢，这个先看一下啊，这个程式码是这些啊。那我们可以用单步执行，我们单步执行，我们用 next 好。好，那这个单步执行的时候呢，就是呀，有些东西被追加化掉，好烦。看一下，现在，刚忘记打，没有。好，跳过刚才那句，挺期待的，打字很痛苦啊。好，然后那这个一样啊，就是我们在哪里呢？看一下啊，我们现在这个我们这个程式呢在哪里啊？设定终端点在哪里？在 main 啊。好，然后在这个 main 里面呢，这个东西有一点点学问啊。我们来看一下，这时候呢，如果我们把那个 p 的值，我们把那个 a 把印出来。然后必须把那个东西没写到，好，然后。那我们可以看到一件事啊，我们刚才有个差异，就是把最佳化那个完全关掉哈，因为 compiler 会帮你做一些事情啊，就是把这些操作把它移除掉。好，那这时候呢，如果我们单步执行啊，等一下，一开始在第一行嘛哈，那单步执行会到哪里？第四行，第四行呢，注意到啊，为什么单步执行不是？单这一步也不是单这一步，好，道理简单，因为这只是一个宣告，宣告不是一个合法的，不是合法的 instruction 哈，那个 nest 是 run instruction 哈，上面都不是 instruction， 它只是一个什么宣告而已啊，那所以真正有效的 instruction 是这个啊，然后注意到这个不能念成 p 等于 a 哈，是要 assign 吧 ，assign a to p， 好，注意到啊，它的念法是 assign a to p。好，所以呢，如果说这个 assign A to P 呢成立的话，我们来看一下啊、哦，来看一下这个 A 的内容。A 的内容呢，一开始呢，它有三个 integer 啊、哦，然后那如果呢，我们这一行执行完的话呢，啊、哦，这个东西就比较有意思啊、哦，就是说我们去把那个什么 P 也印出来啊、哦，那的 P 呢是这个是这个啊、哦、这个地址。那如果说我们把 A 的印出来呢 ，A 会在哪里呢？A 呢？好，它现在地址跟那个 P 是一样的，为什么？因为显然第四行有运作，对不对？好，好，然后呢，再来什么呢？再来是我们现在在哪里呢？看一下我们现在在哪？我们在第五行啊，第五行在哪？第五行在这里啊，所以我们即将要执行到第五行，好，我们再继续执行。好，那这时候呢，我要迈入到第六行了。好，那第五行做完的时候呢，我们再重新把 A 的印出来。那当然 ，A 的地址呢肯定是一样的，这没什么好讲的哈。我们来看一下 A 的内容啊 ，A 的内容显然就改变了。好，认真看一下啊，在一开始的话，它我们看到值是什么？是跟它这个数值啊。然后后来呢，它就变成什么？50啊，在这个数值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就是显然什么？显然呢，这个啊是有生效的。然后但是这个东西的生效是什么？是 A 的 first element 啊，注意到这个啊。那我们来认真看。那这个时候呢，在执行的时候呢，你就发现很好玩啊，就是它就改变了什么？是 second element 啊，注意到啊，所以你看到这一行的作用是什么？修改 first element。那这一行的作用是什么？就是取得什么？取得 second element 啊，也就是第二个。所以意味着什么呢？我们就去印，哎，是五，对不对？一是五啊。那这个来讲的话，就是你如果是这样子写，用Array subscripting 你就觉得很好懂，对不对？但是上面来讲的话，就觉得很危险，然后头有时候觉得脑袋有时候转不太过来，或者不想眼花看错哈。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西语言要提供 Array subscripting 的原因啊，因为这东西毕竟比较直觉。好，那再去看，再我们来看另外一个议题哈，像这个操作呢就很有意思哈。这边有两个标准的那个西语言的这个函式哈。一个叫 strcpy， 一个叫 strcat。快速念一下 ，strcpy 啊，
它的在 Linux 的 main page 就跟你讲什么 copy a string 啊，这没什么大问题。啊，认真看它的那个宣告啊，它是第一个 parameter 是什么？是 destination。第二个 parameter 是 source 啊，然后当然它还有另外一个变形，就是 strncpy 啊，strncpy 的差异就是再给一个数值啊。然后注意到这边的宣告啊，这边宣告的时候呢，我们再加一个 qualifier，这 qualifier 就是什么？constant 啊，所以意味着什么呢？这个 src 所指向的那个位置啊，那个什么，那个空间不应该什么内容有更动到啊。那我们所以这边来讲是。我输入了这个给定的 source 啊，那比方说，我从某具体某个地方开始，假设从这边开始，这边一二三啊，它所内含值都不应该改动到。所以真正会改动的地方是什么？destination 啊，那所以就从这个第二个 parameter 逐一复制什么？复制资料啊，到什么？到 destination，知道什么？知道找到这个。Terminating 啊，Terminating null byte 啊，注意到啊，知道这个东西的存在。好，这个没什么大问题。好，那再来看另外的东西，strcat 啊，注意到这个 cat 跟你家的猫没有什么鸟毛关系的啊。这个 Unix 来讲，cat 都是同个字，就这个字啊。好，所以这个如果你去 man 一下那个 cat 啊，它根本不是猫啊，就这个字啊。这个字呢，注意到哈，所以这个在 C 语言，不，在 Unix 来讲的话，有很多很隐晦的地方哈，所以。你从这个角度也可以看到，说 C 语言跟 Unix 有很大的关联啊。很多人学 C 的话，只是干嘛？只是单纯把它当做一个程式语言看待，不写。你可以看到，至少从 CAT 的例子中可以看到 Unix 的指令啊，Unix 的命令跟什么 C 语言的标准函数库，对，根本就是一个样。好，那所以呢，这个东西在做什么？它把两个字串干嘛？两个字串把它结合起来啊。所以就是说我有个一样啊，有一个什么？有一个 qualifier 为 constant。的一个什么 pointer to character 啊，我把它附加到哪里？到你给定的 destination 啊。那当然它有一个变形，就是我给定特定的长度啊。那如果没有给定特定长度的时候呢，它是以什么？以找到 terminating null bytes 的为什么？为这个前提啊。那注意到这件事呢哈，就是说，如果呢你的 destination 不够长的话呢，哈，有可能会遇到什么？会遇到一个未知的状况。那很显然就遇到什么像 buffer overflow 啊，遇到这种攻击啊，实际上是很常见的，所以你可以再看到一堆 CVE 啊，跟这个就是简单就说 strcpy 啊，strcat，在这个 CVE 的话，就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说在世界各地的软体系统呢，都会有潜藏那种很多弊端，那个弊端一直到你可以看到一直到什么，到去年都还有什么。strcpcat 的那个操作啊，就是 buffer 的空间不够大啊，像这种问题很多了哈，啊，不是只有这个，就一大堆啊，什么资料库啦，然后那个反正可有一大堆这种问题啊。好，那这种问题呢，潜藏议题是很复杂的哈。不过我们今天不再讲这个资讯安全了，我们今天讲的东西是什么？我们今天讲的东西是这个啊，这个东西呢，认真看哈，这个 strcpy 这个 r 是什么？destination。然后这个右边这个第二个 parameter 是什么？是 source。好，然后呢，这个东西呢，乍看没什么问题，但是要认真想啊，乍看没什么问题，不代表它完全没问题。这两个东西的问题出在哪里呢？因为呢，我一开始呢去 copy 一个什么这个 source 啊，如果它是一个字串，那它显然会有个开头位置，再来是 terminating null byte 啊。好，可是呢，我们能保证。Terminating null byte 一定可以在有限的宽度里面找得到，它会不会找到天荒地老才会在机体某个地方才找到原本不属于这个什么这个字串的一部分有没有可能有啊？所以这个东西呢是一个很大很大的问题啊。那当然你说，哎，那我把这个 strcpy 改成 strncpy 行了吗？啊，事实上不行，为什么？因为你还是没有解决问题啊，因为后面还有再呼叫一次嘛啊，后面你看到还是带入什么？代入 R 啊，这个 R 呢，注意看刚刚那个 strcat 啊，它是作为什么 destination 啊，所以我呢，其实还是涉及到一个，我是从个开头干嘛，再去接另外一个字串，然后这个字串叫做什么呢？叫做 T 啊，所以这个 T 呢，本质上呢，它是一个什么连续的集体，这在 C 语言非常，在对很多人来讲，C 语言很难学，就是因为什么，你对集体是没有认知的啊。好，
那所以，我们来具体来讲的话，看另外一个例子哈，看另外一个状况，我可能就会比较具体一点。如果说我们今天宣告一个 R，它是一个什么？一个 array 啊，所以它的空间至少有100个什么？100个 character 啊，注意到哈，我刚才讲的时候呢，我都是讲至少为100个，而不是讲刚好有100个啊，这个意义是不同的。为什么？因为编译器事实上有可能会做什么？有可能会帮你配置额外的空间。也就是说，你今天要100，它可能给你104或者更多的啊，这是考虑到编译器最佳化，还有考虑到记忆体存取的议题啊。这个所以编译器有可能会给你多给啊，但是编译器不会给你不会少给啊，少给的话就会错啊。一般来说多给没有错啊，就跟找钱一样啊，对啊，就说这个找钱啊，那个那个店家少找给你，你会觉得不爽，对不对？多找你，哎呦，你有时候偷笑，对不对？哎呦，这个怎么偷偷赏我1块钱啊，对不对？哈，好，这个东西也是一样哈。编译器呢，考虑到效能的话呢，考虑到最佳化的空间哈，往往会把这个你要求的配置空间再给你略大啊。好，那来看一下这个哈，但是注意到一件事，今天只是配置空间，那你接着做这个 strcpy 的时候呢，会有个什么问题？会有个问题是说，我们事实上不知道这个 terminating 的 null byte 在哪里啊，然后所以这个东西问题在哪里啊？就是说我们事实上啊，指向 s 那个字串啊，有没有可能太大，大于什么？大于 r 所能够负荷的范围？我们 r 只有保证100个单位，100个 character 是保证编辑器给你提供的，但是如果说这个 s 它的空间是1024或者更大的空间，会不会就是超过？好，事实上就有可能超过哈，所以注意到啊，这个 buffer overflow 这种攻击呢，是其实很容易遇到的哈，这个是一个要特别注意的议题哈。好，然后再来是什么呢？再来是我们要注意到另外一件事啊，我们在配置空间的时候呢，能不能这样子配置？好，注意到啊，在这个 C99 啊，C99 开始呢，事实上这样，我在这个宣告空间的时候，我可以动态宣告啊。也就是说，我中间写这样的数值是合法的。好，我再讲一次啊，就是这个方括号中间这个，你可以在执行时期再给它数值啊。strlen 它是执行时期才会知道结果的啊。那在 C 语言来讲的话，是允许你在执行时期才这样去配置空间，这个在 C99 是合法的。但是问题在哪里？问题在于说，我们不知道 strlen，还有 str 就是 strlens 以及 strlent。它的空间我们不知道多大。好，那所以这个东西呢，就是什么呢？这个是一个很大很大的问题啊。那这个问题呢，啊，你就算把它改写成这样，底下也是没有屁用的啊。为什么呢？因为你不能保证这个值一定是正的啊，它有可能会变负的啊。好，然后这是一个问题啊。然后这个第一个问题是这个啊，第二个什么呢？第二个是你也没有保证这边 malloc 回传的值一定是合法的啊。注意到 malloc 的回传值。malloc 呢，事实上有可能这样，有可能会失败的。在很多人在写程式的时候都忘记这件事啊，malloc 往往有可能会失败啊，注意到啊，所以呢，就是 malloc 会如果错误的时候，它回传一个 null 啊。但是很机车的地方是什么？如果你一开始宣告的空间为 zero 的话呢，它也会回传一个什么 null 啊。所以你不能光看。malloc 的回传值，如果它是 null，你就认为是失败哈，因为有可能带入的值刚好是这样，是零啊，所以有没有可能这是带入的数值刚好是零？有没有可能是？好，有可能。然后那因为它里面带入的值是零啊，那它就回传个 null。那我们知道 null 是什么？null 本质上它也是个零啊，只是有什么？它是具备 pointer type 的零啊。所以整件事机车的地方在哪里？整件事机车的地方就在这里。如果你不做判断，如果你不做这个检查。你从头到尾根本不知道这个 R 是一个什么东西。如果呢，你把一个 null 带进去的时候呢，就悲剧啦，啊，对不对？你就试图去存取一个什么记忆体为零的空间，啊，那背后呢就会遇到很多悲剧会发生，啊，好，所以呢，你该怎么做呢？很麻烦啊。那有时候呢，你就会这样做啊，就是说我 malloc 的时候呢，我确保说不管，因为这你 strlen 跟这个 strlen 两个都有可能会得到零，两个如果都得到零的话呢，它会得到什么？就加起来当然是零啊，好，那所以你宣告之后呢，你会看到很多程式码写的技巧是什么？多加一哦，先不管，我就给它多加一，然后做完之后呢，我干嘛？去检查它的回传值，好，如果这个回传值不如预期呢，表示什么？表示这个不是我们要做的事情，好，
这个是一个写程式的技巧啊。好，然后这个东西不小心弄错了哈，这个不知道错在哪里，快速修一下。所以就是说，我再提醒大家一下哈，就是说，C 语言的基底管理啊，它预设的状况下并不是自动的啊，你必须要手动去操作，然后或者说你要把它包装起来啊，所以在很多这个开发框架啊，花了很大心思去干嘛？很多框架花了很大心思去这个调整啊，那所以事实上你在很多稍微有点规模的那个系统框架，就是稍微有点规模的这个程式码呢，你看到是一个已经整理好的框架哈，然后看一下啊 好。这个东西那么讨厌。是错的呀，这个，好，那我们再继续哈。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个议题啊，就是所以大家知道一件事啊，就是说，其实指标没有说真的非常困难啊，只是说，你要思考的议题就比较多了哈。好，那接下来我们要讲的一个东西啊，就是说大家在一开始接触的第一个程式，如果你大学才开始接触程式的话呢，你会学到一个东西叫什么？叫做 Hello World 啊。Hello World 的话很有意思的地方在哪里？就是你会提到说上面写这个 ARGC、ARGV 啊，对不对啊？你会看到这个东西啊。那通常那个大学老师就教你说啊，这个以后会讲啊，屁啦啊，上到学期末还是不会讲的啊，说不定上到大学毕业呢，老师还是不会跟你讲的哈。那所以我们今天跟大家揭露啊，这东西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这个 ARGC、ARGV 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在揭露这个之前，我们来做一个小程式啊，像这个啊，这个小程式我们来执行看看。我们叫做 ARG 好了 ，ARG 点 C。好，我们写出这样的程式。好，那这样的程式呢，很简单，对不对？好，我们把它编译它，然后名字叫 ARG。好，那编译过之后呢，执行档叫什么？叫 ARG。那你可以看到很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它有点像应声虫，就是你上面写执行的名字叫 ARG， 它的就叫 ARG。好，然后呢，你知道在 Unix 里面有个东西叫那个叫做 Symbolic Link， LLLN。好，在这个来讲话呢，就是在Unix 来讲话呢，事实上有个东西叫 Symbolic Link， 啊，这个 Symbolic Links， 啊，所以呢，这个东西很好玩啊。如果说你解 LN 减 S， 你把这 ARG 变成什么？MyESEC， 啊，那这两个东西呢，事实上怎样？是在它其实都同。指向同一个执行档，对啊，就是 MyESEC 执行的指向什么 ARG？ 那你执行 MyESEC 的时候呢，很好玩，哎，它明明的就是 ARG 啊，但是呢，我会去显示这个啊，所以你大概猜得出来是什么？这个东西是什么鸟？这个东西就是什么？就是你在 command line 所执行的什么 command 的第一个程式啊，第一个什么？第一个段落啊。第一个部分哈，那所以这个很有意思啊，就是这个意思很有趣啊，就是说你甚至可以判断啊，借由什么？借由 ARGV0 啊去判断说现在做什么功能啊。好，那所以这是一个什么？这是一个在 Unix 上的一个技巧啊。那这样的开发来讲话，到底有什么搞头啊？我们来看一下啊，来看一下这个。一样，我们加入编译的参数，减550减7啊，一样啊，就是我们这个什么 v 去执行它。好，那我们执行的时候呢，我们一样设终端点在哪里 main 啊，然后你就停在这里，
看一下程式码，那程式码是这里啊。那我们现在呢做什么事情呢？我呢把 ARGV 把印出来，好，注意到哈，ARGV 印出来的时候呢，我需要什么？我先把它转型啊。好，那你可以看到这个地址呢，就是这个16进位的这个 FE6D9 啊，然后它指向的这个，它是指向一个字串，好，在 GDB 很聪明哈，它会去分析哦，分析说它的形态。如果它形态是这个 pointer 啊，pointer to character 啊，它就知道它就知道是 string 啊，它就会去追啊，追逐到就把它印出来，印到哪里？印到这个 terminating now byte 为止啊。好，然后呢，接着是什么呢？如果呢你这样子做，这个 argv 呢，如果你一样也是做转型啊。A pointer to character 啊，注意的啊，这不是双指标，再讲一次啊，这个叫什么？A pointer to a pointer 啊，然后把它印出来，那你发现这什么鸟？这到底是什么鬼东西，对不对？你会觉得很奇怪，对不对？啊，但没关系，不要哭哈。好，如果说我们把它稍微做一点变更啊，变更的话哈，这变更的话，哎，这前面两个星星多打的啊，不要复制进去啊。好，那所以呢，哎，这个东西很好玩哦，你看到。这上面乍看看不懂，对不对？啊，你不知道在写什么鸟，对不对？但是呢，我只是做一个变化，我这个变化是什么呢？我呢，我把这个东西的第一 first element 取出来，我把 first element 取出来的时候呢，就会看到什么？哎，看到这个 TMP ARG，对不对？你发现这什么鸟？这不就是刚才那个东西吗？对吧？这个东西啊，然后呢，再什么？哎，这个什么 shell 等于 bash，对，熟悉 Unix 的朋友都知道什么？哎，这不就是那个什么？就是那个share 的 interpreter 啊，然后这个 TRM 就是什么 terminal 的那些 variable 啊，这些设定哈，所以大概猜得出来这是什么东西呢？这东西肯定学问很大啊，所以我们多看几个。比方说，我们把它看到原本看四个，我们就看八个。哎，这发现什么？哎，连你的 username 都出来了，对不对？啊，当然你在你的环境当然会得到不同名字啊。好，所以你看到一个事情是什么？这个东西其实有很大学问。这个东西就是什么？这就是环境变数。好，那所以这个东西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呢？它其实是什么呢？它是环境变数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如果回想一下，像这段程式码它的执行是怎么一回事呢？我一开始呢有一个 argc 啊，然后 argv，那这个东西是由谁去提供的？由谁去指定的？这很好玩啊，这叫什么呢？就是 share 的嘛，command 的什么 in，就是 share command 的什么 interpreter。好，所以这个 share command interpreter 会决定什么 argc 呀、argv 这种东西啊，所以这个其实其实有趣啊。我们知道一件事，就是说在 Unix 的世界里面有一个东西非常重要，叫什么？有一个程式非常重要，叫 share。share 基本上它是一个小程式，对，像 bash 也好啦，gsh 也好啦，啊，或者是什么 tc share 啊，好，反正你有一大堆 share 啊。但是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它基本上它的功能是什么？它是让你去执行特定程式，而且可以带入特定什么 argument 啊、哦，所以比方说像这个 argument，hello 是一个 argument，world 也是个 argument 啊、哦，所以我会等它带进去啊、哦。好，那有意思点是什么呢？不只是刚刚那个 comment 啊、哦，我包含环境变数都会带进去啊、哦，所以注意到哈，这个事实上它的这个呈现是怎么一回事呢？它的这个呈现呢是怎样呢？在标准的 Unix。啊，注意到哈，标准的 Unix 呢，它传递的是 argc、argv，在最后一个是什么？叫做 env p 啊，就是你可以传递三个。好，但很有趣的地方是，那个 command interpreter 它可以传递三个 parameter 啊，但是你可以提取其中的 argc，然后再提取 argv。好，当然你也可以完全忽略什么 env p，知道，这是完完全全都 OK 的。所以你可以看到，在 Unix 设计来讲的话，有很多这种奥妙。这奥妙提供了一些必要的弹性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过程中呢，就是再次有显示什么，这老祖宗的智慧啊。好，然后呢，我们再去复习一下啊，复习什么，就是西元那个 array 哈。那所以就是说，他就看很多情境嘛啊，就帮他前面复习啊。如果你只是表示法哈，只要是 array subscript，永远可以转换成一个 pointer 啊。然后呢，不管你是一维的啦，二维的啦，三维的啦，更多维都可以，反正它就会转成什么 pointer 的表示法。好，但是注意到它里面有个一些特殊案例啊，特殊案例就像这个啊，
像这个 Eastern 啊 ，Eastern 呢，注意到哈，虽然我这边有个 pointer to character 啊，听起来是很 OK 的事情，但是你有个 Eastern 就很难了。要注意到一件事 ，Eastern 是给谁看的 ？Eastern 呢是给 linker 看的啊 ，Eastern 是给这个 compilation unit 啊特别去标注的啊。在你所不知道西语里面，我们有一个就是讲这个编译器啊，所以注意到哈，很多人看到编译器就觉得没兴趣啊，就觉得不关我事，错。你一定要很熟悉编译器的运作，否则你永远写不出专业的西语程式码出来。而且你不只要熟悉一种编译器，你要熟悉很多种编译器。我们今天熟悉编译器不是为了开发另外一个编译器，同意？我们今天开发作业系统也不是为了只是开发一个新的作业系统，不是，而是这样，而是知道既有作业系统它有什么限制，既有作业系统有什么特征，从而我们去更好的掌握。好，那所以我们来看看这个例子啊，这个例子是这样啊，就是说这个 extend 啊，这个 extend 呢很关键啊，就是简单说呢，在这个你所不知道西元编译器以及最佳化里面呢，有提到这件事啊，这个东西其实我每一个点C档都是一个独立的 compilation unit， 然后一旦我标注成 extend 的话呢，事实上这一个指标以及它后续操作的行为就会不一样啊，那所以它实际上会对应到不同的印刷群啊，你可以把它反主页就可以知道我在讲什么啊。好，所以意味着什么呢？如果说你用 extend 的话呢，事实上你会得到截然不同的指令。那当然这两个东西就不可能这样啊。我们讲的指令是那个 instruction 啊，你就不可能这样，不可能相容啊。好，你当然也不可能互转啊。好，然后再来是什么呢？再来是在宣告的时候呢，好，注意到function宣告的时候，这个跟这个。好，注意到哈，这东西是等价的啊，而且最终的形态是什么？最终形态是一个什么？一个 pointer 啊。所以在这边来讲的话呢，在这个 parameter 的状况呢来讲的话呢，这样子写实际上就是这个啊。那如果你用 GDB 去追踪的话呢，你可以回去做个练习哈，你得到东西是右边这个。好，然后呢，这时候呢又要讲一个很神奇的东西啊，就是叫 L value 啊，这个先有名词。这个名字先记起来，我们再来解释哈。好，那这边底下有几篇文章，我跟你讲这个它相关的一个议题哈。好，那接着我们来思考另外一件事呢，叫做 STR DUP 啊。我们刚刚有讲到STR CPY、STR CAT， 那接着我们要解释一个东西叫 STR DUP， 很多人都没有办法搞清楚这东西哈，这东西也不难，但是就是很多细节啊，应该说很多人从来没有想过。这东西会困难过啊，但其实它背后是很多学问的啊。好，我一样打开 main page， 打开 main page 之后呢，你会看到一些好玩东西的啊，就是基本上你会看到什么，有 str dup、str ndup、str dupa、str ndupa 啊，它的意思都是一样，叫什么 duplicate a string 啊，就是 duplicate 在中文的意思是什么？中文的意思就是去，我想一下这怎么讲啊？就 duplicate 呢，就是基本上就是。做一个复制啊，但它跟 copy 不太一样啊，就是说它相当于是有点像什么，就是它跟平常 copy 的差异在哪里啊 ？copy 是在比方说你已经有个给定的开头啊，给定的目标，我们把它 copy 啊。那 duplicate 不是 ，duplicate 就是有点像创造一个什么，创造一个新的人出来啊，就是什么男生跟女生的结合，创造一个新的 baby 啊。那请问这新的 baby 它要在哪里创造出来？这个是一个。我们还没决定嘛，要放在哪里，这还没决定啊。但是 string copy 是什么？你有明确的开头，明确的目的段啊。duplicate 是什么 ？duplicate 是它创造出来的那个新的字串，它的地址其实怎样是由作业系统去安排的啊。好，所以注意到啊，这个行为上是不一样的啊。好，那这个东西为什么值得关注呢？啊，认真看这个东西哈 ，memory for the new string 对不对？是怎么来的？是呼叫 malloc 来的啊。那当然，从 malloc 来的，也可以从 malloc 先从那种 free 去释放掉。所以换个角度想，如果你今天的字串是由 str dup 去获得的，它的 lifetime 是多大？它 lifetime 就是什么时候被什么时候建立那个什么时候呼叫 str dup， 然后以及什么时候呼叫 free， 它的 lifetime 就这么大哦，就是相对比较长的。好，那。再来是它很多变形啊，就是我这个呼叫 malloc 的方式有可能用那个 allocate a 啊 ，allocate a 是一个这个什么一个
一个扩充啦，这个扩充就是它可以帮你自动配置机体，不过我们先忽略了这件事，所以你可以造一个很麻烦的议题，什么 SDRDUP 乍看好像只是一个什么，只是一个字串处理，但是实际上它没那么单纯，对，它涉及到什么机体管理。好，然后这个机体管理，当然你用脑袋想知道，它一定涉及到什么指标操作，所以这东西呢很麻烦。我们来看一下这段程式码，这段程式码呢乍看很单纯，对，你有两个什么？你有两个 pointer 对 ，pointer to character 一个叫 p， 一个叫 q 注意到这个写法啊，所以 p 跟 q 前面都要加个星号啊。好，那现在呢，一开始都没有特别给它数值啊，但是我现在把什么 strdupsyz 把什么把它 duplicate duplicate， 然后把这个值呢指向到把指派的不是指向是指派到哪里？指派到 p 然后所以这个。很有意思啊，这个 P 做完之后呢，接着 Q 的嘛 ，Q 的内容呢也怎么来，也把 P 的内容指派到 Q 过去。好，这个时候呢就有一点点学问，为什么呢？因为 P 是怎么来的 ？P 呢事实上是透过 malloc 来的。好，那当然你也可以把机体释放掉。好，同理 Q 呢是怎么来的 ？Q 呢是指派过来的，对不对？好，那所以呢，我如果对这个 Q 的 second element 也就是 Q 这个 index 一因为从零开始嘛，所以它是 second element。如果对 Q 的 second element 我们做一个指派，指派什么？指派的 A 这个资源那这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那原本呢，你的配置出来的东西是 S Y Z 对不对然后你把这个东西 second element 把 Y 原本是 Y 把它换成 A 大 A， 那它不就变成小 X 大 A 小 Z 对不对好，这个东西难在哪里呢？目前为止都很简单，对不对？真的难的地方在哪？真的难的地方在你可能没有注意到什么？你可能没有注意到，第一个它的输入，第二个是一样，它会不会呼叫 malloc， 你有没有要去检查？所以注意到哈 ，strdup 有可能会失败的，注意到它有可能会失败，再是它的输入有可能怎样是不合法的，对，就是超级长字串或者什么。根本就没有 terminated now byte， 有没有可能？有这就是整件事难就难在这种地方上。好，然后呢，所以呢，注意到呢，这个东西呢，再度提醒大家空间的配置，还有你的检查那你会想说，哇靠，那这样西元写程式不就一天到晚要检查一堆的吗？对，好，你说要不要这样写？是但是不需要每一行都这样写就是所以。写程式的艺术在这里你有很多议题要去考虑，就是你有很多例外处理需要考虑，但是不代表说你必须要被例外处理牵着鼻子走事实上你有一些你懂吗一些调整空间好，接着我们进入下一个境界下一个阶段这个阶段叫做 function pointer 在很多人都没办法掌握这个 function pointer， 事实上这件事不要说不难就是说它有很多议题要去思考这个我们来想一下好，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好，再继续那在刚才这个有朋友问到一些很有趣的问题就问到说这个有两个词一个叫 argument， 一个叫 parameter 这个东西这两个词有没有觉得很机车对不对那所以这时候我们就要来看 function 这个其实大家知道一件事其实你中学时代其实学过一些很有意义的东西你中学时代学到什么？你学到什么叫做 function 那你也学到 function 要怎么合成那你这可能是你这辈子第一次接触到比较抽象的东西然后不过很不幸的地方是很多人写程式没有机会去想一些比较抽象的议题那你要知道一件事就是说Dennis Leach Ken Thompson 当初呢他们的背景是什么？一个是数学背景，一个是物理背景那基本上他们都是用尝试用比较抽象的地方去看待那我们在西语言呢看到的 function 是什么？它其实是一个退化过的形式。好，注意到这个观念很重要。function 是什么？我们来看一下 function。你可以把它看待成 K 和子的话，它就有一个 input， 还有一个 output， 这听起来简单，对不对？好，难地方在哪里？难地方在这里，就是它里面那个数值我们称为里面这个数值 x 叫做什么？叫做 parameter。好，注意到我们如果传递的是一个数字本身它就是一个存量所以在西元里面为什么永远只有 call by value？ 为什么？因为对西元来讲的话，我实际传递的东西是什么？是一个存量。好，
只是说这个存量我需不需要加上一个修饰，不管是比方是什么用 point type 去修饰之类的，但不管怎样我就是传个存量。那我要怎么传递存量？以现代计算机结构来讲的话，就是透过什么暂存器啦，或者透过机体的某个地方去存取。所以如果你今天讲的是数值，我们在function的意义就是，术语就是讲什么 parameter 啊，是讲是数值。那如果呢，你今天传递的是一个什么一个参数的形式啊？什么叫参数的形式呢？像那个西元那边很经典的嘛 ，argc、argv 啊 ，c 就表示 count 啊，注意到啊，这个 argc c 就 count，v 就表示什么 vector 什么 vector 就是连续的数值叫 vector 啊。那事实上一样，这又是 Unix 那个神奇的地方啊。如果你去问一下，这边有个东西叫什么？叫 right 啊，不是这个啊，就是你会看到 Unix 有个系统部叫做 right 啊，然后 right 呢后面有个 v 啊。好，所以你看到再一样，再看一下啊，你读 right 的时候会看到什么？它 right 是说我从那个某个 file descriptor 啊，对不对啊？写入什么？写入指定空间的那个从 buffer 里面读取资料，然后写特定的资料，特定长度的资料到什么 file descriptor 里面去啊？那但是它有一个 v 的版本 ，v 的版本表示什么 ？multiple buffer 啊，注意到哈，这个 v 啊。那同理呢，这个 argv 啊 ，argv 那个 v 啊就表示 vector 啊。那我们讲的东西是一个形式啊，也就是说我值还没有取出来，它只是一个样子啊。所以为什么我们在那个西元来讲的话，那个东西要叫 argc 跟 argv，argc 是一个存量，表示什么？我有多少 AR， 我的 vector 有多大啊？但是我 vector 怎么存啊？完完全取决于什么？你怎么去摆放啊？所以，比方说有 ARGV， 有 EMVP 啊，这个东西你怎么去摆放啊？所以这个东西摆放的形式，我们称为叫 argument 啊。所以换个角度想，我们去想啊，我们的刚刚讲不是讲到 share 嘛，对不对 ？share 是什么？它是 command interpreter。那 command interpreter 呢？它要决定。好，比方说我们刚刚的例子，我们再还是拿出来看一下啊。share command interpreter 好，所以比方说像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我就不放大了，你知道这种东西的哈，就是那个 hello 哈。那所以这个东西呢，就是你要去讲哈，我传递的形式这件事，我就称为叫 argv 啊，这东西叫什么 argument 啊。那如果我把它的值读出来，好，注意到我读那个值不是读 hello 啊， hello 是传递的形式。如果读的是一个某个地址，比方说什么16进位的 A0305B 什么鬼的这种东西，对啊，这是一个数值，这是存量，存量就是什么 parameter 啊。所以注意到啊，这在这个西元来讲的话，因为这东西又继承到什么 Unix 的一些观念啊。同理 Unix 也是这样去区分的啊， Unix 是区分什么形式本身叫做 argument 啊，然后如果已经有个值，已经有个数值，我们称为叫 parameter 啊。好，然后接着有个朋友问到一个很好玩的问题啊，问他说这个 argv 跟 argc 啊，在 share fork 前还是 fork 后传入的哈？那你想个简单例子嘛啊，这个直接告诉你答案好像不太好，你会把它背下来啊。但是我们要想件事啊，如果呢在 share fork 之后，而且呢是什么 parent 会先执行啊？注意到这个有个前提啊，就是说我们 fork 呢会涉及到什么？是谁先要执行，尤其在 Linux 来讲，考虑到这件事 ，child first 还是 parent first？ 在这个 Linux 要特别去指定，这个跟那个排程器的行为有关。好，在这个是跟那个排程器的行为有很大的关联，就是我们都知道一件事， Linux 从 2.6.33 开始有个新的那个 schedule， 这个新的 schedule 叫什么，叫做 CFS。 好，那这个 CFS 呢，它的排程器呢很关键，因为我们 fork 完之后呢，就是 parent 跟 child 就兵分两路，一开始是在同个程式，对吧，就是只有一个单一的这个执行流程，但是你从你呼叫 fork 之后呢，就兵分两路，原本程式叫 parent， 那新建入叫 child， 好，那问题在哪里？问题是到底是 child 先执行还是 parent 先执行，好，完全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作业系统的那个排程器的行为，
所以，如果呢，我们决定什么？我们决定这个 child process 先执行的话，优于什么？优于 pen 执行的话，你会遇到什么悲剧？那请问你怎么有机会传递参数，对不对？啊，你传递这个什么那些 argument，对不对？所以这时候你要先填入之后填入还是之前填入，这个明显对不对？你一定要在之前的时候去填入啊。所以你可以知道一个，我讲错了，就是说你一定要在 ESEC 之前填。ESEC 之前填入啊，然后那下一个问题是什么？下一个问题是，事实上我们 fork 不能执行程式，要 fork 要再加上什么？要加上 ESEC 才能够执行啊。所以今天问题应该是什么呢？这个合理的问题应该是说我们要怎么去执行啊？准备看一下这个程式嘛啊，这问题很好啊，但是要解读的时候要花点力气去解读啊。所以事实上呢，你看啊、哦、，fork 完之后会分 pattern 跟 child 啊，然后 pattern 跟 child，我们在那些 argument 什么时候带入的啊？注意到有一个系统目叫什么？叫做 ESECVE 啊，CVE 啊，那 ESECVE 有一大堆家族啊，就是如果你看那个 COSO 的话呢，COSO 啊，它里面有一大堆家族啦，像 ESECL 啊，不要把它看成 Excel 哈、啊，它是 ESECL 啊，因为。不，我以前考试的时候不知道有哪个白痴把写成 Excel，我快吐血了哈！这再讲一次，这个东西叫 ESEC 哈。那反正它有很多家族哈，就是很多那种变形的哈。那你可以看到它传递的时候注意到哈，ARGV 它的 vector 有带进去，对不对？然后包含什么 EMVP 也有带进去。好，这时候你会遇到一个很有趣的问题：你为什么不用把 ARGC 带进去？你为什么只带用 ARGV 就可以？再讲一次哦，为什么你传递东西是 ARGV，但是你不用带入 ARGC 啊？这个东西大家可以来想一下哈，就说我们在 main 的时候它有 ARGC 对不对？啊，那你那通常老师都告诉你答案对不对？哈，就说哎，这个东西是 ARGC 多少，然后就取。但是为什么在执行程式的时候，我直接给了一个 vector 就好，我不用给定它的空间啊，给定它的多大？你为什么不需要知道这种知识？好，这可以来想一下哈，这个不难哈，想象你就会懂哈。好，那所以注意到一件事，这个 fork 之前要传递还是 fork 之后传递哈，这是一个很有趣的问题哈。所以事实上呢，就是因为会兵分两路嘛哈，所以事实上我们在这个传递的时候呢，事实上我们需要怎么样？需要以这个以 bash 来讲话呢，它就需要一个什么？它就需要从它的 command line 的那个 buffer 啊，去把什么，把那个字串拆离出来，就是个别的 argument 拆离出来啊。那这个拆离出来是谁的责任？是这个 child 的责任啊。他要把负责把它解析出来啊，解析出来之后再传递给这个 ESECL 啊。但注意到不同的 shell 有不同的制作方式啊。那如果你愿意的话，你当然可以把它存在一个某个很奇怪的地方啊，然后。就是你可以这样，你可以在呼叫 fork 之前把那些字段都解析好，然后把那个 ARGV 都生好啊、哦。那所以在 child process 的时候干嘛？就是呼叫 ESEC 啊、哦，然后是 ESCV，然后把那个地址带进去啊、哦。这也是个做法，它没有固定的做法啊、哦，就是完完全全取决于你的情境啊、哦 好，那我们再去看，所以很有趣吧？啊、哦，很多问题本质上。很有趣哈、哦，好，那接下来我们进入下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啊、哦，这个是几乎是判断啊、哦、一个程式开发者熟不熟悉 C 语言一个很关键的议题，就是 function pointer 啊、哦，因为很多人会凭感觉写程式，这太多了哈、哦，就是我们在现行的状况啊、哦，为什么想要弄这个线上讲座？我讲过很多次啊、哦，但是我还再讲一次，就是因为太多人凭感觉写程式了，这跟理工人没什么关系啊。我们在台湾常常会提到什么？哎呦，这个是理工人思考，这是文主任思考，这都鬼扯淡啊！没有做出强度的东西就是这样，就是非本科啊。那你什么东西都是凭感觉来，你就是文主，就是这样啊。你浪漫啊，其实台湾没有几个理工人，理工人是凡事都要斤斤计较，然后是有实验精神去验证啊。你说你身边有多少这样的人啊？即便是很多科技公司都没有。好，那回来，所以 function pointer 我们来讲啊，就是说这个东西难在哪里？难在它变化形式很难掌握。好，比方说我们看这字段程式码，字段程式码也许你之前看过，对，这个程式码我们真的来把它编译执行看看。哎，我已经打好了哈，这个程式对不对？好，
那所以如果说你这个，你把变异执行啊，那你把这个编译器警告都带进去，哎，看来完全任何警告都没有，对啊，就是任何编译的警告讯息都没有。那事实上的呀，它是可以执行的，它可以通过编译，它也可以执行啊。那当然你会好奇啊，说这个东西是什么鬼啊，对不对？好，这个有几个星系呢？有什么？一二三四五六七，好，有七个星系，对不对？好，那你知道这个之前那个七星潭大桥倒了，对不对？好，所以我们把星星表变少，我们变什么？变成三颗星星，看会发生什么事？好，虽然你知道结果，但是我还是要跑一次给你看的哈。好，那的确这样，哎，编译过了，对不对？也可以执行啊，那也符合我们预期啊。那这个东西要怎么去解释啊？这个东西很难解释。这个东西这时候为什么你要读书啊？在西元各国书来讲话呢，这个东西是有名字的啊。这个叫什么？这东西叫做 function designator 啊。注意到啊，这个东西啊，就是这个不能念怎么 designator 啊？这不是啊，这是这个正确的念法是什么？designator 啊，那个重音在什么？在 n 那边哈，designator。这个所以这个东西要注意到哈。这个本质上的这个 function designator 哈，它事实上是一个，它是一个表示法。好，这个表示法呈现什么？呈现的东西叫 function type。好，还记得我们第一次看到 function type 在哪里看到？想一下，我们在一开始有看到一个 function type 对不对？啊，在这里啊，我们在 C99 规格书呢6.2.5啊，有提到这个东西啊，就是说。这个 point type 呢，可以从什么 function type，也可以从这个 object type 啊，甚至从个 incomplete type 啊。那我们之前有讲过 incomplete type 的一个用途，对啊，就是说像这种我们要写一些物件导向程式的啊，或者我现在想要把界面跟实作把它抽离开来啊，incomplete type，a pointer to incomplete type 就变得很重要啊。但是其实在这之前，我们没有了解什么叫做 function type 啊。注意到 function type 是一个很关键的议题，很多人之所以没办法了解 function point 是因为什么？你根本就自以为你了解 function type 啊，顺便开始来解释一下啊，这个 function type 跟这个 function designator 啊，这个关联在哪里啊？这个东西有点意思哈。好，这个我们事实上呢是可以用什么啊？我们是可以用这个啊，就这个是什么address of operator 啊，去干嘛？对一个 function type 做操作啊。然后呢，我们呢也可以用什么？也可以用这个啊，也可以用这个 value of 的 operator 去干嘛？去把它提取出来值啊。但是呢，很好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这时候涉及到我刚刚不是讲了一个东西叫 l value 啊，l value 这个东西很有意思。这东西呢，它到底是什么？我们讲了那么久，我们的那个卖的关子卖那么久哈，l value 到底是什么呢？哈，其实我们其实刚开始都有看到 l value 啊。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前面上一次看到 l value 在什么时候？好，像这样。其实它本质上就是一种 l value，好，注意到啊，就说，哎，不是这个哈，我们今天呢有个数值呢，这个601060，好，反正这个一个数值，一个存量啊，那我把它用，我们把它加上个，把它 cast 成强制转型成什么 point type 啊，那这个时候呢，它就变成一个资源了，原本是一个什么？原本它只是一个什么？一个存量啊，我把它。case 成强制转型成 point type 好，然后呢，我这时候呢用这个注意到哈，这个 value of，然后这时候呢它就变个资源了。还记得我们前面有个练习题吗？好，我们来想一下前面有个练习题在哪？比方说这个啊，我想要去改变绝对地址为这个啊里面的数值啊，所以这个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我先把它 cast 成一个什么一个 point type。啊，那这 point type 当然显然什么是一个整数的。好，然后呢，我再干嘛呢？我就把它那个 difference 出来。然后，但是注意到这件事呢，这个过程整个这样子操作之后呢，它就变成一个什么？它就变一个 locator。好，所以 l value 的重点不是那个 l 不是左边。好，注意到哈，很多人都凭感觉乱想哈。我只是讲你又是一个文组的啊，不行，我们今天迈向理组啊，要去思考啊，要去干，要去。要去有个规范在哈，不是那么浪漫的过生活哈。好，那所以这个 L 是什么呢？它是个 locator 啊。那所以这个东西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这个 locator 到底它指向哪里？
那当然你现在很显然知道什么，它其实在指向什么，指向这个，它就表示这个绝对位置呢，地址为什么六七 A 九，它是个地址，好，那它指向这个空间，这个空间本身我就称为叫什么 locator。 好，然后但是 function type 的 locator 很奇妙， function type 的 locator 或者更明确的东西叫什么，叫 a value 啊，是一个很特别的事情啊。在西元的规范来讲，这是为什么你要读书啊？这件事你为什么要读书，因为在西元有这个规范啊，它规范了什么，如果你今天存取的东西是一个 function designator 啊，它不管做多少次操作，它最终还是一个什么，还是一个 function designator 啊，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不管加多少个星星啊，它就是什么，它还是保持它的function designator 啊。以刚才那个更早前面的例子，对，我有个地址，我把它 cast 成啊，就把个存量 cast 成一个什么，存一个 function type， pointer type 啊，然后再给它 deliver 出来，它这边都变成一个 l value 啊。那所以你可以用这样的计量，一步一步去量什么 a pointer to a character 啊，然后再是什么 a pointer to a pointer to a character 啊，你可以做一堆这种操作。但是在西语来讲话，为了避免是吧？就是它事实上有做这个规范啊，这个规范什么？我去控制了啊，控制了我们这个 pointer to function 啊的那个什么的那个操作啊。那所以这个是一个限制，所以注意到啊，这个本质上是一个限制，在西元来讲，它是在西九九啊做一个很明确规范啊。所以你之所以要读书，就要了解这件事的那个意义啊。那底下有一些实验的话，你可以用搭配 GDB 去看啊，就是说这个。Difference 啊 ，indirection 啊，这个 operator 啊之类的啊，这个我们底下有一些解说啊，那包含说它的那个反主义啊，那你可以看一下。那这个东西为什么重要？因为呢，很多人没有搞懂这些事啊，很多人就是以为说，哎，这个 function 啊，然后再加一个什么，再加这个什么那个 address of 啊，那就会长，哎，那就是就会得到哎指向 function 的另外一个东西啊，其实不是啊，不管你做这个。做 value of 或者这个就是不管你做 reference 啊，你做这个 value of 或是这个 address of 啊，基本上你会都会得到什么 function designator 啊，它是一个在西元来讲是一个很特别的存在啊。好，这个东西如果你有搞懂的话呢啊，那你在 debugging 的那个就比较不会遇到很奇怪的结果。好，那接着我们来讲一个这个另外一个很有趣的书啊，那这本书呢叫什么？叫做这个。Learn C in hard way 哈，那注意到这本书呢，事实上有一些批评啊，它有些批评。就是如果你 Google 搜寻啊，加一个什么，加一个 wrong 啊，加一个错误啊，那你会发现有一篇文章呢，专门来批评这个电子书哈。我特别注意到哈，这个电子书很用心啊，然后点出很多点啊，然后点出很多这个想法啊，然后其实这本书很值得付费读啊。那这边有另外一篇文章啊，那这篇文章就是说就是专门来批评那一本书啊，就是每本书都有它的缺点啊。那这篇文章呢，其实写的很长，我就不给大家看了啊，就是它写的非常多啊。那包含在后面的评语也很有趣啊，就是评语人家讨论也很有趣啊，就是说讨论说，哎，这个东西呢，是不是有这个必要啊？哈，那简单说，在这一篇文章的那个立论就是这样啊，就是说认为说，这个作者可能这样绕了一大圈啊，然后把大家引导大家写成是写的好的，好像很痛苦啦，好像这很奇妙啊之类的哈。那所以他认为说这个没有必要啦。然后有些观点呢，他可能觉得这个怎样，就是那个绕一大圈啊之类的哈，就是不应该是这样啊。好，那这个。哦，注意到这个书为什么翻左直右直啊？注意到啊，左直右直是错误的翻译啊！注意到啊，这是错误的翻译啊！这是在那个就是这 L value 跟 R value 完完全全不应该翻译啊，因为那个 L value 它根本跟左是没有什么鸟毛关系的哈。好，它是一个什么？它是 locator 哈。好，那么再去看啊，所以这本书呢，基本上就是说我的观点啊，我觉得这本书还是有一些。可以看的地方哈，但的确有些地方写的太琐碎啊，所以这本书我只有挑出其中一部分哈。好，然后这本书呢，事实上呢，它的那个你需要付点钱啊，才要看到内容啊。那这时候要感谢对岸的朋友啊，对岸的朋友在他需要付费之前啊，注意到这件事有点 tricky 啊。
对岸的朋友在这本书要付费之前就把它翻译成繁体中文简体中文啊，所以这个刚好绕过去这件事啊。好，那我们总之我们就从这个过程中啊，挑几个议题给大家做参考啊。其中它里面就是这本书，哎，我们还是看一下它的那个目录结构啊。这个目录结构是这样啊，就是说它就是希望引导大家啊去想这个城市啊。那这个城市呢，有很多。很多议题哦，我们要去想的哈、哦，但是有没有目录呢？有没有目录呢？好问题哦。好了，不管，就是反正你应该可以找到那个目录哈、哦。那它里面就是个别的一个小练习啊、哦，然后让你去思考西元更细的议题在里面哈、哦。然后那对岸的朋友就翻了一个叫做笨方法学习啦哈、哦，这个翻的有点有趣的哈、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哦。在西元来讲的话呢，很容易这样，很容易这个把这个字串啊的那个行为把它搞错啊。那这个字符串对应到我们繁体中文就是字串啊。这个西元的这个字串呢很特别啊，在很多城市语言里面有专门去定义字串，但是在西元来讲完完全没有一个明确定义，它只有一个 terminating now byte 啊，就 terminating now byte， 也就是这个哈，只有这个东西。但在事实上，他没有做额外的什么操作啊。对西元的规范来讲的话，字串是什么？字串只是个连续的记忆体，就这样，他没有什么想法啊。所以你为什么会遇到说像前面讲到什么 str、cat 啦，或者哦这种 cv 这种弱点的攻击，为什么存在啊？为什么有一些攻击可以发生，或者那种 stack overflow、buffer overflow 为什么会发生啊？往往就是因为这件事啊。那事实上有非常多人尝试在既有的基础下提供一些规范。好，那所以包括说这边呢来讲话也是要提供一个规范的啊，就比方说你看这个啊，所以我们如果要做一个什么 string copy， 对不对啊，从哪里啊写到哪里，对不对？好，那过往来讲话这段程式码有什么问题呢？有个很大问题是如果我一直都找不到这个 terminate now byte 的话会发生什么事呢？那就天荒地老一直在改变这个 to 的内容，对不对？那也可能会存取到不该存取的那个记忆体空间，因为在编译器是没办法给你任何避免的。那所以这边的那个作者呢，他就给你一个很有趣的，就是说我在实作的时候呢，有没有把一个规范，就是说我不管怎样我给一个规范，就是说我 from 也好 to 也好，我不会让你说只是去判断这个Terminating now byte， 而是怎么去做个判断啊？不管怎样，我都有一个限制啊。好，那能不能这样子啊？那可是还是有个问题啊！你这样做规范还是有个问题啊，有可能还是遇到那种你给一个很大的一个范围，然后天荒地老就要写到底啊。那所以你其实不应该用什么，不应该用范围去改变啊。这有没有觉得说，有没有觉得，尤其你是身为台湾工程师，有没有觉得很熟悉，对不对啊？你跟长官报备说，哎呦，我们遇到 buffer overflow 问题，好，那长官说，哎，我想到了，你就给他一个范围，好，不管怎样，不要超过这个范围，好，注意到这件事是没办法解决问题的，为什么？因为你没办法保证，啊，你要保证说什么 ？copy 完之后的那个操作是不是都是合理的啊？因为你看哦，我这边来讲的话，这个 to 也好 ，from 也好，它有个大范围，但是这有没有可能创造一个东西，就是最后的 to 啊，最后的这个 to？里面完完全不包含 now terminator， 有没有可能？有啊，当然有可能包含这种状况啊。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啊，我们需要更有效去解决这个问题啊。所以事实上呢，有很多人啊都在做这件事。好，那这边来讲的话，有一个这个 SourceForge 上有一个专案叫 Beta String 啊，事实上一堆人在解决这个问题的啊。包括说前面我讲到那个 GDB 啊，基本上大家都在解决这种问题啊，那就是在西元的这个基础上啊去解决这种问题啊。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简单说这他们在想要解决什么问题呢？第一个呢，就是我们可能就是你可能知道一件事，叫做这西元来讲的话，它的标准函数库有个提供叫 std string 啊。那 std string 呢，号称是一个更聪明的啊，注意到我们这边的术语叫更聪明，不是更快哦，是更聪明啊，更聪明的字串。什么叫更聪明的字串啊？我们要考虑到一件事，就是呢，事实上这个字串处理呢，往往会遇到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啊。很多字串本身它都是重复出现的啊。如果说你有写过这个 Java 啊，
那你会发现 Java 很多字串都是重复出现的，像哪些东西呢？是让你的 function 那些那些什么那些像 print ln 啊，好，或是那个什么什么 string at 啦 ，end with 啦，什么，反正你有一堆 Java 的 method name， 好，基本上这些都是字串，都是用字串形式存在。所以 Java 的 class file 里面有一大堆这种什么，有一大堆这种字串，好，那这个字串本身呢，都有大量重复的空间。都有重复的可能啊，那有没有可能说，哎，我遇到重复的时候，我只要怎么保留一份副本啊？就比方说，假如 hello 这个字串重复出现，我不需要前面印一个 hello， 后面又印一个 hello， 对不对？我可不可能说我有个空间啊？比方说你就将 hello 印输在这里啊，那我的字串就指向这边啊。另外一个需要印入 hello 就永远就指向这里。那我是不是可以这样？我是可以大幅的去提升效能，为什么？因为从头到尾操作都是同一段空间啊。那这个东西对不管是对 cache 啦，哈，或是对这个什么空间的占用来讲，都会有效益啊。所以这个就是刚刚讲的就这句话啊。那除了这以外的话，就是说，哎，很多时候计算字串，比方说计算字串的长度，假如这件事很常见，你有没有可能说直接我们把字串的长度先算出来啊？你想就是说，我们原本呢 ，strlen 是要怎样？是要把整个字串都走过一次之后再干嘛，再去算它有多长。但是如果这件事很常见，这个呼叫 SDRLEN 呼叫很常见，我能不能在建立字串的时候直接给它一个什么一个空间啊，就是字串就是什么36个 byte 啊，我一开始就回报给你，我不用走访36个 byte， 我不用走访360个 byte， 我不用走访3600个 byte， 我就会告诉你答案36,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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DR-DUP。SDR-DUP 在 C 语言标准还是 Hook 怎么设计呢？它是 Hook 叫什么？它是 Hook 叫 malloc。好，那你想这件事有什么问题？乍看没什么问题，但是长远来讲会有个问题。如果你创你 SDR-DUP 只是干嘛？只是建立一个什么副本？那有没有可能说我的正本也好，副本也好，都指向同一段空间？有没有可能？好，一个更对空间使用更有效率的 SDR-DUP， 是不是有机会这样子设计出来？是不是？是。好，但是你说西元为什么不提供？道理自然，因为他认为你是一个成年人，知道你自己在干嘛。好，你要省空间 ，OK。好，那通常我呼叫 SDR-DUP 的考量点是什么？是原本你那个字串有可能这样，它的 lifetime 已经过期了，就即将过期了，我再创造一个 SDR-DUP 继续延续它的生命。好，那你要自己去管理。好，但如果说我今天有个比较聪明的字串管理器，好，就说原本的 lifetime 快过期了，好，快过期的时候我赶快在干嘛？副本就建立一个另外一个物件啊，去延续它的生命。那如果说原本的东西没有过期，我就用原本的，有没有可能这样设计？有，好，这就是什么 STD string 在做事情啊。那所以事实上有一堆人在做这种东西啊，像什么 beta string library 啊，这个有一堆人在做这种东西哈。基本上考量点都是大概都是这样啊。然后你会看到很多 library 啊，像那个什么 Qt 啦、Qt 那东西都在做啊。那这边的话就是它就是解析哈这个 beta string 这个 library 啊，它怎么做啊？那底下有一些说明啊，就是他去做一个更高层次的包装啊。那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讲这个细节啊，你可以去参考一下这个怎么运作啊。那这个东西给我们一些很有趣的一个思维啊，就是说在这篇文章里面有提到啊，就是说这个为什么西元的字串啊是一个很可怕的一个想法啊。因为过往来讲的话，西元的字串这样的设计有很多好处，对，显然它有个很明确的好处是什么？就是它对资源的使用，好，有机会做得很有效率，对吧？好，这是那个过去的那个过去的那个状况哈。但是我们接着我们要去想的议题在哪里？我们要去想的议题就很有意思啊，就是说过往这件事可以很对空间有效率啊，但是它其实酿造很多问题。我想今天大家会来参加这个线上讲座哈，很大就是因为你就踩到洞了嘛啊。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篇很有趣的文章啊，这个 Now 啊。它其实你可以看到，光看标题就觉得很恐怖，对不对？至少造成10亿元的这个损失，很惊人吧？好，然后这个东西怎么了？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情呢？就是说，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啊？它其实就是本质上它是一个零啊，或是一个
另外一个很奇特的一个数值啊，但是很这篇文章提到什么？人们很容易滥用啊，像这个啊，人们很容易滥用。然后你事实上这样，像那个指标啊，像那个西元那种 C style string 啊，这个东西啊，那你有可能遇到什么啊 buffer overflow 啊？那事实上是可容易遇到。然后在底下就跟你，这简单说，这篇文章在批评啊，就是说里面就是你不应该直接去碰到这个 null 啊。然后当然注意到就是说。这个你读这种文章的时候很小心的，就是说它有不同的观点啊，那你要去截取里面的关键的议题啊，然后再去想啊，对你的启发，也不是说这个东西很可怕你就完全不要用啊，因为事实上第一个你要面对什么既有的 library 啊，既有的 open source， 你不是说不要用就不行了，对不对？很多东西你不得不用嘛，好像尤其台湾的工程师很多时候很惨嘛，对不对？老板就要 Android， 你就知道用 Android， Android 里面有一大堆这种东西，对不对？你就怎么办？你只能面对它啊，对，所以你要面对它啊，而不是抗拒它啊。好，然后呢，这个东西呢很有意思啊，就是这个 C 语言的字串哈，我们称为叫 C style string 哈，这很有意思啊。就是我们这时候就讲到这个哈，这个中华民国刑法有个神奇东西叫227条哈，就是说你如果对这个14岁以上的少男啊或者少女啊，或怎么啊，然后再是什么呢？你就是对那个小男生、小女生性交，你会有一个什么？会有一个这个有期徒刑，对不对？而且很重哦，对不对？看哇，你看这个3年以上、10年以下，对不对？哈，其实还蛮重，对不对？但是呢，227条又有个两小无猜条款哈，就是说，因为原本这是告诉乃论，对不对？哈，但是因为好奇，然后干嘛？可以通融哈，只要有爱就可以这样通融哈，免除或者减轻刑罚啊。然后，所以你会发现这个东西有点奇怪，奇怪的地方是什么？奇怪的地方是。大家都知道一件事，就是我们看这些东西的，我不讲哪个东西的，就是那种好限制级的内容，应该要18岁嘛，对不对？不然怎么叫18禁，对不对？但是因为好奇就可以好奇，然后有爱，注意到哈，好奇加上有爱就可以免除这件事，好，所以你会发现一个很奇怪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哎，这个18岁以上才能看啊，但是呢，满16岁可以干嘛？可以合法的去什么操作？好，就是你满16岁，你可以合法的去。做那些行为，对不对？但18岁你是不能看的啊，哦，所以你们觉得很奇怪，对不对？啊，就是你这 C style string 为什么它恐怖？就是这个，就是你经历过啊，哦，才跟你说什么有法律疑虑，对不对？啊，这个很有趣啊，哦。那所以这个在西语来讲，有个很可怕的风险就在这里啊，哦。所以你会看到像什么 beta string 啊，或者很多那个 library 啊，哈，或者是说你会看到很多框架哈，哦，花了很大心思去重新定义这个 string 啊，哦，就是因为它有不同的考量点。好，然后再是什么呢？如果你认真去想啊，就是说这个 C style string 到底还有什么问题啊？很有趣啊，就是你去想，哎，Visual Basic 什么时候比 C 快？很有趣啊，取得字串长度啊，Visual Basic 的字串，它是常数时间可以取得字串的长度啊？为什么？因为它的字串是这样，前半段先记录什么字串的长度，后半段才是什么字串内容本身啊。C 语言不是，C 语言是你要问 STR、LEN 什么时候才会知道，你要从第一个 byte 走，然后。走到这个 terminating null byte， 你才会知道它要多长。好，所以这个很有趣，对不对？又跟这个什么，又跟这个两小无猜，再加上这个27，好，很像，对不对？好，然后再来什么呢？再来是我们看另外一点哈，另外一点是也蛮有趣的啊。另外一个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在这个编译器呢会做一个最佳化哈，编译器会尝试把这个 string copy 啊。替换掉，用什么东西替换掉？用 memory copy 替换掉啊。那 memory copy 替换掉的时候有什么问题呢？就是说，第一个我们在想为什么要替换掉啊？因为 string copy 在每次在 copy 的时候都要干嘛？去判断那个 terminating null byte 存不存在啊？但是呢，这个 memory copy 呢，它是怎样？它是 copy 一个固定的长度啊，就是说我比方说我从 destination 啊 source copy 这么大 copy 到哪里？copy 到 destination 啊。那这个东西呢，我可以一次 copy 一个 byte。我可以 copy 一个 word 啊，或者 copy 一个更大的一个宽度啊，完完全取决于什么？完完全全取决于你的这个你的设计啊。但是呢，注意到哈，这样的东西呢会有什么？就是如果要让编译器去自动去替换啊，它其实需要一些成本啊，或者说一些提示啊，提示什么？就是说，因为你不能一天到晚去检查字串是不是空的啊，你不能就是你应该什么？你应该给他一些必要的提示哈，所以这个在目前来讲的话，编译器的最佳化，其实尤其西语言的编译器最佳化啊，遇到一个很大的瓶颈啊，因为很多最佳化技巧在
上个世纪被提出来了。那其实这个世纪的我们讲 GCC 也好 LLVM 也好，花很大成本去解决上个时代提出的那种最佳化的方向啊，但是它的进步空间很窄，越来越窄啊。这个是目前来讲的话，很多最佳看不出效果啊。但是不代表说编译器不值得投入啊，恰恰相反，编译器非常非常值得投入啊。我们想个简单的事情，大家应该都有听过那个什么类神经网络啊。那么今天像那个 TensorFlow 啊，或者一大堆那种 CNN 啊、DNN 啊，反正一大堆好。我也不知道那叫什么名字的哈。那很有趣的地方，这些执行的过程中啊，它的涉及到非常复杂的那个执行流程。这个流程呢，其实很适合用编译器去把它最佳化啊。有些流程打死都不会执行到，我们就干嘛？我就不要去跑了啊，因为跑了一大轮，绕了一大圈才发现哦，原本这条路是这样多走，对。在编译器最佳化有很多这种技巧、很多方法、很多演算法可以让你去处理啊。然后再来是另外一个空间是什么？安全。这个安全的话，你们来看一下另外一篇哈，就是说有一个东西叫 insecure coding in C 哈，这篇文章很值得一看哈。这个跟你讲什么呢？就是它啊，不是文章，它是一个简报哈。那这个简报呢，跟你讲的非常多很有趣，不是有趣的啊，非常非常血淋淋的东西啊，就是说，是让你写程式太容易遇到莫名其妙的问题，太容易。好，所以这个东西呢，就是说我们要写出安全程式吧，很困难啊，因为你很容易就是犯了无法挽救的错啊。所以你看到这边来讲话，在一开始跟你讲啊，就会遇到这种问题。你一开始就遇到啊，你在这边来讲话都给了要 get 啊，这 get 有什么问题呢？乍看没什么问题，你看这个 response 在这里面啊，我编译器会帮你配置八个 byte 的空间啊，但是你怎么知道人家输入的东西是八个 byte、七个 byte 还是18个 byte？ 你根本不知道。那有没有可能会发生 buffer overflow？会啊，所以在这个西元的这个标准函数库的这个啊那个 gets， 他就直接跟你讲什么呢？哈，就说这东西跟啊，他就标这个啊，这个东西已经弃置啊，就说我们不应该继续用这个东西下去啊，因为这东西太容易发生什么 buffer overflow 啊。所以你要知道一个很有趣的点是什么？就是说这东西很早就出现了哈，C89C99都是这个。这是标准的一部分啊，那甚至连 Pages 2001年的 Pages 的标准都是啊，但是事实上常说 Pages 2008直接跟你讲什么，这东西不应该再用啊，因为什么安全问题。那你说不应该用这个东西的话，应该用什么东西替代？用什么东西替代呢？啊，就是就底下会有一些什么，底下会有就是那个一些说明啊，就是说它有一些那种有一些变形啊，那你应该用别的方式啊，甚至就是说变成说。你可能整个流程都要改变啊，那你可以用这个 fgets 啊去处理啊，我们来看一下 fgets。好，注意到这个 fgets 呢 ，fgets 是跟它差别在哪里 ？fgets 有个很大差异是，这边看到这个，这是什么？只有 size 啊，注意到啊 ，fgets 只有 size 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是什么？我们要写出有问题的程式码实在太容易，到处都有各式各样的漏洞在里面啊。那所以这个。字串好，注意到啊，所以这个东西也是在什么字串处理啊，所以我们为什么在很多框架来讲会去设计一个更安全的字串啊，往往就是因为这些考量啊。那但西元为什么一开始不提供这件事啊？道理简单，因为西元一开始希望让你完完全掌握电脑啊，这完全取决于什么程式开发者的素养啊，这件事这很重要啊。当然，如果说你知道完全知道你是在干嘛，你当然可以干嘛？你当然可以很好的掌握哈。好，那么再去看下一个部分哈。那这边来讲的话，就是跟讲什么呢？就是跟讲一些很可怕的指标操作哈。好，我们来看一下，像这个的来讲的话，你看这个程式码哈，这个有一个 integer array 对，那放不同的数值，23 4 23 4 32 8 9 2啊，然后呢，这总共有1 2 3 4 5啊，五个 element 啊。然后呢，再是有这个对应，也是有五个 name， 对 ，Alan 啊 ，Frank 啊 ，Mary 啊 ，John 啊 ，Lisa 啊。那这个东西，哎，乍看你想一下，这段程式啊，乍看什么问题啊？给你看一下。好，这段程式吧。那我喝个水，你想一下，这段程式吧是有问题的。好，但是这个问题又不是那么容易显示出来。好，那好了，如果你看到现在还看不出来的话呢？你就很小心啊，表示你对这个西元认知可能不太够啊。
这段程式码呢，问题在哪里呢？很有趣啊，这段程式码呢，这段程式码它有什么问题呢？啊，它的问题在哪里呢？在这里，给大家看一下啊，就是说呢，你看啊，第一个什么？我有五个啊，就是这个一二三四五对啊，有五个一个数值，然后有五个人名啊，然后我这边用到一个技巧什么？这个技巧就是 count 啊，就是这是很常见的技巧对啊，你用什么？你用这个东西啊，就是size of age 啦除以这个 integer 啊，所以你知道除起来这边得到什么？五啊。那同理呢，你底下应该有类似的东西对不对啊？你底下有类似就是这种 count 啊，那这个 count 怎么来？啊，注意看这个 count 怎么来啊？这个 count 是从上面那个五来的啊，所以上面有这个，底下有这个啊，这个东西注意到，乍看都没什么问题啊，但是你要考虑到一个关键地方是什么？我怎么确保说它的 pair 是一定对的啊？在这个西元来讲，设计上这件事很困难，困难在哪里？就是说我今天这是两个不同的基体空间，一个是这一段，对吧？我们只能保证说二三四三十二八九二是在什么，在连续的基体里面，然后呢，再是这些名字，好，注意到这个名字很有趣，这个 Alan、Frank、Mary、John、Lisa，它的排列到底是 Alan、Frank、Mary、Lisa 这样的排列，还是什么？还是只是数值？啊，很多人会认为说 Alan 后面一定紧接着 Frank 一定紧接 Mary，然后再是 John、再 Lisa，啊，注意到。这个东西呢是没有保证的啊，难就难在这个地方。事实上，我存的时候呢是存一个数值进去，所以你看到 Alan，其实但是对 compile 来讲，它是一个地址啊。同理，Frank 来讲的话，其实也是一个什么，还是个地址。再去看 Mary 是什么，它还是个地址啊。所以你还记得我们前面不是讲过 argv 啊？为什么是 vector？啊，我们来看一下 vector。所以你要看，所以你要这时候要发挥你想象力啊，这个东西有点难啊。哦，为什么看到这个好漂亮的东西啊？为什么要看的不是这个哈、啊、？Vector，对不起啊，我看一个 argv 好了，argv，为什么比较漂亮的图呢？好，来看一下这个。所以事实上呢，argv 那个是什么东西呢？哈，那个东西其实是像这个。啊、哦，就是说，argc 是一个 count，这没什么了不起的。但是 argv 呢，它存东西是什么？注意到啊，它存东西是这个数值。这个数值呢，比方说像那个刚刚那个那个什么，刚刚那个数值叫什么名字来着？叫什么？叫 Mary 哈啊、哦。那 Mary 来讲话呢，它只是一个什么？它是基体某个地方啊、哦。同理，Lisa 啊、哦、John 也好，它只是一个数值。这个数值指向一个什么？开头，然后再是一个什么？Now terminating now byte。啊、哦，所以你只是一个什么一个 null terminator 摆在这里啊、哦，那所以这个数值呢，它都是一个什么？它其实都是一个没有保证一定连续啊、哦。第一个，它没有保证一定连续；第二个是怎样？没有保证一定合法，对不对？你可能最后塞一个什么 null，然后所以这件事难在哪里？刚才那程式码有一个很恐怖的地方是什么？有可能那个最后那个 vector 被填入一个什么 null 啊。或者说这个 vector 它可能空间不够大，好，所以注意到这个东西啊，就是这段程式码乍看真的没什么问题，但是在扩充上会遇到很大问题啊，因为为什么？道理简单嘛，你今天有年龄有名字，你想要干嘛？你可能加入 family name 对不对啊？所谓的 last name 啊，你可能再加入别的，比方说你的住址啊，你的电话啊，但是你一路添加的过程中，你能不能保证这个东西都是彼此相关联的？不行啊，所以为什么西元会有 structure？为什么我会那么强调说我们要有物件导向的思维啊？很多时候就避免犯的这种低级的错误。好，那当然就后面你可以继续慢慢看啊，里面有些这个莫名其妙的这个状况啊，它可能会导致一些问题啊。好，那继续看下去哈。那底下有就所以你看啊，这个十五这个 exercise。这个第十五个练习讲的这件事，他就用 structure 把这个东西啊包装起来啊，然后在十八的时候呢，他就一个 pointer to function 啊，这个东西比较好玩，我们来看一下。好，然后呢，追到这个他的那个宣告像这样啊，然后这个就是这个什么，这个有这个两个数字嘛哈，
这两个 parameter， 一个是 A， 一个是 B 啊，然后这个你可以给它个 name 啊，然后所以你可以给它宣告的时候是这样啊，那注意到宣告的时候是这样啊，那你可以用那个用什么呢？可以用 type define 啊 ，type def 干嘛？让这件事变得轻松一点啊。如果说你有 type def 的话，你把它定义成什么？tester 的话呢，那你就可以干嘛呢？你可以 test 某个值，然后指派给什么？把这个把它的数值变成什么？Sorted order 啊，注意到啊，这个东西一定也是一个什么 function designator 啊，注意到啊，这个刚才讲那个 function designator 在这里啊，好，然后呢，这个东西就很有趣啦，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段程式码啊，这段程式码你看哦，它就做一个什么 bubble sort 啊，好，这我们今天不是在讲解 bubble sort 啊，好玩地方在这里啊 ，bubble sort 到底要从大排到小，还是从小排到大啊？最好的方法是这样。让额外的 function 决定我要怎么比较，对，所以我有一个 compare function 哈，注意到这个 CB 呢，你看一些程式码常常看到这个 CB 什么意思呢？它就 callback 的意思 ，callback。我们看一下啊 ，callback， 在平常的function呢来讲的话，你有个很明确的那个进入点嘛，对，好，比如说 main 呼叫到某个 library 啊 ，str、cpy 啦、啊、之类的哈，这个有很明确的这个呼叫顺序啊。但是呢，如果你的function很有趣，它的呼叫呢，它不是有一个一条线的，就是说 A 呼叫到 B 呼叫到 C 这样一直呼叫下去，而是说它在某个时间会被呼叫到。但是呢，我一开始只是注册什么我的function存在，但是具体在什么时间点呼叫，其实我不知道。好，到底我是走了多少路，其实我没有概念。好，那平常不是，平常是说 A 呼叫到 B 呼叫到 C 啊，照我们之前的那个什么你所不知道的 C 语言啊，那个函数呼叫片啊，你光看 stack 你可以知道呼叫的顺序啊，那甚至分析程式码透过一些静态分析，你还没执行甚至就可以知道说 function 呼叫的顺序。但是这个东西有趣， callback function 往往就配适用在什么场合，我不知道什么时间点会被呼叫到，好，但是我预先提供。所以以刚刚那个例子来讲的话，好玩的地方是什么？哎，我这边呢，我就先定一个什么，先用 type define， 好，然后后面是一个 function pointer， 啊，就跟说我有一个比较器，啊，那个比较器呢，它本质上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函数，啊，这个函数呢，你可以看到什么，啊，它可能是什么？它可能是这个这个什么，那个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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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个什么？大到小的，小到大的，就不管你是什么方式，那你在呼叫排序的时候很好玩，你就可以带这个，带这个 compare function， 所以你带的时候你可以带这种不同的，带这个 sorted， 小到大或者大到小，或者什么，或是乱数排序，对，就是没有什么特定的一个排序方式，就很奇怪的排序方案都可以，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呢，这个东西你在哪里看到 ？Qsort 是很美妙的东西啊，你看到这 Qsort， 注意到啊 ，Qsort。只是一个名字，它没有必然一定是 quicksort 啊。那但是你可以看到最后一个 function， 为什么讲不是 function？ 最后一个 parameter 是什么？是这个啊，它是一个什么？它是一个 function pointer 啊。然后这个 function pointer 本质上就是什么东西？就这个啊。你在这边看到这个啊，所以你可以带入这个自己的 compare function 啊。所以你有自己的 comparing function， 然后你可以让这个弹性增大很多啊。那你可以做这个类似的练习啊。来去看，好，然后呢，再来是什么？再来是这个，来看一下啊、哦。好的，刚才有人帮忙补充啊、哦，就这个哈、哦，就叫 locator value 哈、哦，所以这个东西是那个，这个是 l value 哈、哦，那 r 这个什么 r value 哈、哦，所以这个注意到哈、哦，这个是什么？它事实上它没有什么，跟左边右边是没有什么鸟毛关系的哈。哦好，所以注意啊，很多东西凭感觉翻的啊，我们要抵制啊，身为负责人啊，要抵制什么？抵制这种啊凭感觉写程式的啊。好，那再来什么呢？哦，接着我们要讲的字串啊，这个字串呢是一个很美妙的东西，很多人觉得字串很简单，是为什么？因为大概是你因为那个 Hello World 这种东西啊，但是注意到一件事，字串从来就没有简单过，好。我们现在解释一下字串为什么从来没有简单过哈，这东西很复杂啊。从 C99 开始 ，1999 年以后 ，C 语言字串事实上有两种啊，一个叫做 byte string， 就顾名思义什么，以 byte 为最小操作单元啊。那 byte 呢，至少注意到
这是这个西元规范啊，每一个 character 至少要八个 bit 啊，注意到是至少，事实上可以略多的哦，注意到哈，你有机会略多的。那当然你会好奇啊，说哇，怎么可能？对，还记得我们前面讲那个什么至少对啊？为什么它会至少八个 bits？为什么要去思考这件事哈？这个给大家看一下一些很有趣的东西哈。我们涉及到通讯的领域哈，往往都会有一些传输。比方说你找这个 USART，可能有些对嵌入式系统比较熟的朋友知道啊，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是那个在很多嵌入式系统啊，在做这资料传输呢啊，在就是说，我们往往都需要一个东西吧啊，你就想一件事，就是说，假设呢，假设我今天要在这个这是一只手机，我要在上面写程式啊，那你用脑袋想知道，哎，我这个写程式，我请问 printf 要印在哪里？好，印在这上面吗？不可能嘛，这画面很有限嘛，你要怎么印出来，对不对？或者更以前更小的手机，对，还记得吗？什么以前小海豚那个手机，对，你的 printf 要印在哪里？啊，所以事实上呢，我们不可能把 debug 的讯息印在荧幕上做 debug，不可能，那太没效率了。所以我们需要一个有效的机制，这个机制是什么？就是说，哎，比方说我连接一条线，像这个一条线，啊，那我这条线呢，很有趣，它专门来做什么？资料传输，啊，那。所以呢，就有个东西叫序列传输啊。序列传输的序列是什么？它是先保证什么？先进去的会先得到啊，后进去会有得到。这个东西叫序列传输啊。那所以这个在这个东西出现很久了，这个东西在那个没有类比的时代就存在了啊。好，然后传输资料就会遇到个悲剧，什么？就是有可能会这样，资料会错误啊。所以就会有什么？就会有一个检验的机制，哈，像这个 NRZ 啊，不是 ORZ 啊，是 NRZ 啊，有 NRZ 的什么一个检验机制，哈，然后传输呢就会涉及到什么？哎，它个顺序啊，就是说那个它一个 bit 接着一个 bit 传递啊，有可能高的 bit 在这里，低的 bit 在这里啊，就是说它的传递顺序有关啊，还有它的极向有关啊，然后再是什么？因为这个东西是一个这个是一个时脉讯号，所以。事实上，时脉讯号有可能会差异，好，然后它还要分同步跟非同步，好，你们觉得突然有一种脑洞大开，有没有觉得头很痛的呗？好，我们忽略很多细节，哈，啊，你这个东西不难找，你就找在 USART，好，这里哈，USART，好，那你可以找到我们成功大学的报告，哈，我们花了好几年在写这个东西，啊，所以可以参考一下，哈。那这个过程中呢，你要知道一件事什么？就是说，我们需要很额外的单元去保存，是吗？checksum 这个哈，就是我们要，比方说我们要做 parity check 啊，就是因为资料传递会错，对，就跟你身份证字号一样，最后一个是吧？最后一码是吧？最后一码是检查码啊。那像这种东西呢，事实上怎样？事实上是有可能会存在的哈，在通讯的领域来讲的话，它可能会存9 bits，9 bits，9 bits，它给你看，你看一个字没有？它可以是八个 bits，也可以是9个 bits 啊，完完全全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那个通讯的形态哈，所以在这个西元规范，事实上有考虑到这件事，考虑到什么事情呢？就是说，如果你的环境就是需要这样去，一定要去检验的话呢，事实上你可以再大一点啊，所以这个最少啊，这叫 byte stream 啊，这个东西你以前都已经接触过了，但是呢，你要知道一件事，从1999年以后呢，开始有东西叫什么 white stream，white stream 呢，注意到哈，white stream 它最小的操作单元是什么？就 white character 啊。White character 它没有跟你说一定要几个 byte 几个 bits 啊，它的事实上它的设计呢是保留一个弹性啊，你的时速来讲可能会更大啊。那这个东西的资源是为了什么？资源 Unicode 啊，注意到啊，要支援为 Unicode 或者多个元啊，所以它的宽度有可能不一样。以中文字来说的话呢啊，比方说常见字呢，它可能是4个 byte。啊，但是有些罕见字，它可能用的6个 byte 去表示，它没有固定啊。那标点符号可能是2个 byte 啊，就比方说逗点啊、句点啊，这2个 byte。然后中文字啊，比方你好吗这种啊，它会变什么？变那个8个 byte 啊。然后再来是什么呢？ASCII 就是我们知道我们之前在接触过的那个 ASCII 啊。那 ASCII 还记得那个 ASCII 的全名叫什么？好，我知道你忘记了，所以我帮你跟我说学一下。ASCII 那个 A 是什么东西？A 是什么鸟呢？A 呢是叫什么呢？叫做 American 啊，你们注意啊，ASCII 的那个 A 啊是叫 American Standard Code for Information Interchange 啊，所以它是什么？它是一个交换啊。好，那你看到这 ASCII 既然它是 A 开头，表示什么？美国啊。那问题来，那其他的
西欧语言怎么办？哦，你知道这个世界不是只有美国人，哦，以前有一个笑话是这样，哦，这个笑话是说呢，懂两种语言的叫什么？叫百灵果，就是那个，就是有个词嘛，哦，就是有个字叫做什么？叫灵果，哦，那灵果就是那个语文的意思，哦，那百灵果就是说，哎，一个人懂两种语言叫百灵果，哦，那哎，如果一个人懂三种语言叫什么？叫揣灵果，哦，对，就是那个三这个字，哦，那问说，哎，那只懂一种语言的人叫什么？哦，很好玩，哦，不是叫做 unilingual， 不是叫做什么？叫 American，哦，这是一个笑话嘛，嘲笑说。就是嘲讽说美国人只懂一种语言，哦，啊，不过这个刻板印象，哦，好，那所以你要知道一个议题是什么， ASCII 在规范的时候事实上有很多限制，这个限制在哪里？事实上它没办法完完全显示世界 各国的语言，哦，没办法。那事实上呢，在很多语言呢它会有这个叫 SMARC，哦，那 SMARC 就是像这个，哦，像那个什么那个 FACADE， 对，哦，你像那熟悉 design pattern 的朋友都知道嘛， FACADE，哦，FACADE Facade，哦，Facade 它的那个那是法文，哦，那它的那个我想想 Facade 那个字要怎么写啊，哦，那我想想啊，Facade 应该这样子写啊，哦，好，注意到那个 Facade 啊，哦，这个 C 呢是什么 ？C 呢？注意到这个底下有勾勾的啊，哦，这个 facade 啊，哦，然后这个法语呢重音都是在最后一个音节啊，哦，facade。然后所以像这个字呢，它的英语怎么写呢？就叫 facade 啊，哦，但它发音要念 facade 啊，哦。然后那这像这个东西，这个 C 呢要念什么 s 啊，哦，而不是念 k 啊，哦。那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英语受到什么？受到这个很多语言的影响啊，所以这个英语很有趣。我们都知道，就是说这个像那个像什么，像那个莎士比亚啊，莎士比亚那时候在创作嘛啊，写什么《李尔王》啊，那个什么《罗密欧朱丽叶》这种啊，他其实他用古英语去写的啊。然后后来古英语受到很多地方影响啊，所以像那拉丁语啊、希腊语啊、法语啊、斯堪纳维亚啊、北欧语啊那影响啊，它变得很不规则啊。所以像刚那个 facade 啊，或者什么 fiance 啊，这个东西受到法语影响啊。那有些东西是受到什么拉丁语影响啊。那所以总之呢，就是说英语的那个英语虽然没有这个 s mark 啊，但是它的这个字母很多东西很没有规则可言啊。比方说 o n e 啊 ，1 2 3啊。One，O-N-E， 为什么要念 one？ 对不对？为什么？好，不用问为什么，因为这个字什么是受到前面讲的那些影响啊。那所以我们以前没办法从这个字母猜出这个读音啊。那为什么英语是一个通行世界语言？这很有趣，就是因为那个英语的变化相对这些语言来讲比较简单。我在英语来讲，不用像德语一样。不用像法语一样要知道词性啊，请问石头是阴性还是阳性？哇靠，这什么鬼问题啊！但是你在德语就要研究，对，石头真有趣。石头看起来阴，对不对？啊，它是阴性，为什么？因为石头不晒太阳。但是石头如果做了其他处理，变成一个雕塑，它可能会变得别的词性，对不对？啊，像英语的话，就把这个东西把它简化。然后你要知道一件事是什么？这个东西跟自传有什么鸟毛关系？你说又在讲故事，注意到啊，这东西是有梗的哈。因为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我们之所以发展程式语言，我们之所以发展作业系统，我们之所以发展编译器，就是在解决人的问题。所以大家要知道一件事，我们这些 SMARC 其实都要充分去支援。这是一个我们现代开发程式无可避免的。你要支援东西，什么中日韩啊、美国啊什么的，那当然这些东西都要支援。然后这个工业支援，比方说这个像这个，这个字母呢，注意到这个字母只有德文有啊，这是一个很特别的东西啊。那再是你看什么是 A B C D 这种啊，就是说有些字母是只有什么法文有啦，那个只有北欧文会有啊。那所以这要怎么解决呢？哈，同样是那个 Unix 的开创者哈，就是那个 Ken Thompson 啊，跟他的那个 Bell Lab 的同事哈 Rob Pike 啊，然后他们在90年代搞一个东西叫 UTF-8 啊，就开始开发的一个 Unicode 啊，所以看到这个 Unicode 开发目标是什么啊？就是能够让这样的东西有办法写程式啊，就是我在写程式的时候有办法这样啊。注意到这个有个大 L 啊，大 L 表示什么？表示说我这个编码是本身是什么？是支援 Unicode 的啊。那所以这个东西很麻烦的地方是什么 ？ASCII 是以八个
bits 为基础去设计的，所以它的空间只有多大？2的80次方也是256、哦、可是呢，你现在这个 Unicode 呢，你要表示东西可多了、哦、像现在 Unicode 已经到 Unicode 9.0 连那个什么，连西夏文都包含进去了。对，不要怀疑，西夏文，西夏，好、哦。Unicode 呢？这个什么？它这个东西什么？是连那个西夏文啊、哦，就是像这东西啊、哦，没有？你看起来像汉字对吧？一个字都看不懂对不对？好、哦，然后所以你要知道一件事什么 ？Unicode 连这个东西都包含进去了，所以它的这个涵盖范围非常的巨大啊、哦。然后你千万不要回答说这个东西跟我什么没有鸟毛关系，千万不要这样子啊、哦！我再强调一下，我们今天学习这个东西就是来什么解决人的问题，只要是人的问题，就是我们程式开发者都要认真去想的议题。好，那所以你要知道一个事情是什么，从 C99 以后呢，这个字串呢变得很麻烦、哦、你除了原本 byte 要处理以外，还要考虑到各国语文、哦、所以这些问题变得非常复杂。就是说你今天怎么就是我们想个简单事情嘛，就是说我今天写出一个英文版的一个程式，那我要怎么翻的法语、拉丁语、中文版日文版、繁体中文、简体中文、哦、甚至还帮人说像刚才讲的西夏文版、哦、你要怎么去支援这些事。然后再来是因为这些字源的表达光一个 byte 是不够的，你需要好多个 byte、哦、像这个 UTF-16 啦 UTF-32 意味着什么，就是说我的基准是 32bits， 基准是 16bits、哦、那再来是它的字串长度是变动的、哦、像刚才讲的标准符号是2个 byte，中文标准符号是2个 byte， 那常见字是4个 byte， 然后罕见字是6个 byte。 那所以同样一个字你在移动的时候，像我们这个移动就像这样滑鼠这样移动，有可能一下是2个 byte， 有一下变4个 byte， 一下变6个 byte， 我要怎么去决定我的 strlen？ 所以注意到这件事是一个非常困难的问题。好，然后但是请你原谅我，我现在没办法跟你讲这个多国语言片，就是我们之后在你所不知道的西元，我们会再加一个多国语言处理。我再强调一下，多国语言是个非常复杂的议题，但是你我有必要知道，不只是因为我们是学习中文，学习这个我们所谓的这个我们熟悉的母语，而是说我们本来就，你看我们想一个简单事情嘛，我们平常会听到什么？听到普通话，听到国语，虽然我不知道这个国语是哪个国的国语啊 ，anyway 就是你知道吗？就是普通话也好，国语也好，你会学台语，会学到客语，对不对？好，然后还有你帮你去搭台铁的时候，在那个鹿野啊，好，那在花莲啊，会有什么？会有这个原住民语，对不对？所以其实我们在台湾是本来就有很大的包容性啊，而且在这个小学啊，那比较年轻的朋友应该知道，就是小学期就是什么母语啊，就是母语那个教学，其实我们是很有资格。认真的把多国语言做好啊，因为我们本来包容性很高，而且你看我们在台湾很多地方啊，那个你会看到很多有这种来自那个什么，来自印尼的、啊，来自泰国啦、啊、柬埔寨的朋友啊，来做我们一个劳工啦、啊，或作为这个我们整个台湾的一份子啊。其实我们有机会把这个多国语言好好的做，而且像这个整个东西啊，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市场啊，所以其实你我应该都认真把这个东西思考好。好，那这个多国语言的地方，我们之后在那个多国语言篇哈，再跟大家探讨。那我们现在跟大家讲另外一个议题哈，叫做 string literal。好 ，string literal 是什么呢？哈，这个东西就是说，我们在表达字串的时候，像这个啊，这个，你们看到字串，这个很讨厌，对不对？哈，那你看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呢，注意到这个东西跟这个东西，很多人都觉得根本是一模一样的东西啊。注意到这两个东西。差异极大，它大相径庭啊，这个落差很大啊、哦。然后呢，这个东西就是往往呢会取决什么，会导致这个截然不同的状况啊、哦。然后西元把这样东西叫做 string literal 啊、哦，也就是说我在编译时期，我在这个编译时期呢，我去先指定一个字串啊、哦，这种称为叫 string literal 啊、哦。那这个关键的地方是，请问这个字串要放在哪里？好，那西元呢规范一件事，就是说这样 string literal 要放在一个什么一个静态的一个空间里面啊，这个在 C99 规格书 6.4.5 啊，然后注意到它有强调什么，如果程式去修改 string literal 的话，会导致未定义的行为啊。那你听到这边会觉得很恐怖，对不对？比方说你这样子写完之后呢，你把那个小 h 改成大 h， 这会导致一个什么
undefined behavior， 好，所以就觉得这个很恐怖，对不对？就是跟你想象中的不一样啊。哎，那这时候就想，哎，我以前写程式好像没有遇到这样的问题，为什么遇到这个问题呢？我们等一下会讲。好，那所以呢，注意到一件事，这样的东西呢，注意到编译器呢，依据稀有规范，它是一个静态的一个储存啊，但是呢，在实作来讲的话，编译器的行为落差很大。以 GCC 来说的话呢，如果是支援那个 EF 啊 ，EF 的话，就像什么，像那个 Linux 啊、FreeBSD 啊这样的一个平台啊，那它会把它放在哪里 ？Read Only Data Section 啊，然后所以注意到一件事了，所以像以西元来讲的话，如果它这样放的话呢，这个 Hello World 呢，它会放在哪里？放在一个不能修改的 Data Section 里面去啊，所以你对一个不能修改的地方硬要去修改，很可能会怎样？导致非一起的状况啊，所以注意到很多人都会误会这个地方啊。就是因为你没有搞懂它的那个排列方式。好，然后这边呢，我们刚才讲个结论，就是说这个啊，就是说这个东西 写起来相似，但是行为很大不同啊。那这边我要去补充一些必要的知识给各位做参考。我们来看一下，你们觉得头脑一片空白对不对？很恐怖对不对啊？大家往好地方想啊，这就是你我啊。可以在这个茫茫大海哈，茫茫的这个过程中啊，可以胜出的一个关键哈，就是专业就是这样来的哈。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机体的配置来说的话呢，如果我们从低位置啊，看到零开头的啊，到高位置啊，低到高的话呢，这个在这个机体配置呢哈，这样的 Hello World 这样的程式呢啊，它执行的时候大概会像这样啊，就是说我们忽略很多细节哈，但是你可以看到说，程式执行的时候会有两段特别的机体，一个叫 stack， 一个叫 heap 啊。像我刚才前面讲的 malloc 啊 ，malloc 在哪边操作？它其实在 heap 操作啊。然后这个 function call 对不对？尤其像递回，一直呼叫自己啊，呼叫到结束条件为止啊。那一直呼叫自己的时候呢，这个 stack 会增长啊。那注意到它的这个增长空间啊，注意到很多人会背口诀啊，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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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ap 往上 ，stack 往下啊。注意到不要背动口诀啊，为什么？因为机体架构落差很大啊。你怎么知道这个？架构是怎么排的，而且这个东西跟什么，跟你的那个作业系统硬体架构啊，编译器的行为有很大很大的关联啊。你只要知道一个相对就好，不用特别的嘛，不用特别背那个顺序啊。好，然后呢接着我们要看下一个点啊，下一个点在哪里？下一个就是说以 Linux 来讲啊，注意到啊，这边是 Linux 啊， Linux 来说的话呢是这样啊，就是说kernel 啊， Linux kernel 会放在一个高位置，一个高位置啊，注意到高位置啊。然后呢，那一般的 user program 呢会在相对低的位置啊，所以像这个 hello world 这种 hello 在这里啊。然后呢，这边会有一个什么？会有一个这个 data 啊。那 data 会分可读写的，也可以有可以可读可写的，也有分 read only 的啊。好，然后再是刚才讲的 heap 跟 stack 啊，所以这个啊这样子增长。好，那我们再继续看啊。但是每次在呼叫的时候呢？我推入到 stack 里面到底是什么，就是说第一个呢 function call 呢必须怎样，必须有去有回，所以你必须在什么，你必须要保存，就是说我 A 呼叫到 B， 那 B 要执行完之后我要回到 A， 我要怎么回去呢？所以你必须要保存一个什么 return address。 那除了这以外呢，我 A 呼叫到 B 的时候我会传递一些什么，传一些必要的参数，所以我就是什么 argument。 注意到为什么自己写 argument，因为是在一个形式，我传递一个、两个、三个，好。但是如果说你把值取出来，这叫什么 ？parameter， 好，所以最常把值取出来叫 parameter， 原始的形式叫什么？叫 argument， 好。好，那总之呢，我这个什么，这个我也放到 stack 里面，好。然后除了这以外呢，这个 stack 还包括什么？哎，这个 function 特有的什么 low 这个区域的什么变数，好。然后这个东西呢，怎样？好，你就要有认知这个，然后接着什么？那请问 string literal 到底放在哪里？好，这个问题太好了。这个 string literal 呢，在编译器呢，它会把它摆到哪里？它依据稀有规范，它会把它放在一个 static storage 啊。然后呢，注意到一件事啊，就是说这个阵列的写法，如果是依据稀有的规范呢，它是要放在这里面啊。然后呢，意味着什么？它要放在这个 stack 里面去啊。然后放到 stack 里面去的时候，这个东西就有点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我们要把这个内容啊，像就是如果是用这个写法的话啊。这句话在写这个啊，如果你这个写法的话呢，那表示呢，我要把这个东西把它 copy 到哪里？ copy 到 stack 里面去啊。那 copy 到 stack 里面去的时候，这就是一个
你就需要额外的程式码去干嘛？去 copy 嘛，对，否则你的 stack 怎么会平白无故会出现 hello 这个字串啊，对不对？好，所以你需要一个类似 memory copy 或 string copy 的操作啊。然后一旦你 copy 过去的时候呢，因为 stack 的地方是什么？可读可写啊，你知道这个问题来讲啊，所以这件好玩，这个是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因为我会有个可读可写的一个 copy 啊，我把这个 string 这种 copy 到可读可写的区域，所以。事实上，这样子写的话，你有机会把这个里面的字串内容改变啊。然后，但是困难的地方在哪里？困难的地方是，虽然字串本身呢，就是原始的字串本身不是在这里面，但是你操作的对象是什么？操作的对象是分配到 stack 的那个副本啊。所以，如果说你直接把 return p 的话呢，会导致未定义的行为啊。注意到这个东西啊，我们看一下具体程式码是什么？具体程式码。具体程式码其实写出来会让觉得很恐怖啊！哎，抱歉，跑进来，太惨了，竟然不给我用了哈，太恐怖了哈，对不对哈？所以这我希望大家去想啊，就是说这个我们的专业怎么来？好，我们的专业呢，其实往往叫什么？是把这些东西厘清啊，就是这就是专业啊。比方说呢，我们有一个什么，有一个这样东西叫 func，好，然后它没做什么事啊，它只是，还记得刚才这个东西吧，对不对？啊，那我只是干嘛？return p，好，然后呢，乍看没什么问题，对不对？啊，如果你现在没看出问题的话，表示你对系统不是很理解，没关系啊，我们想一下哈。然后叫什么？FUC。哎，哪里加错？哦，抱歉。然后只有警告，我们可以继续跑啊。先让他复习一下原本程式码长什么样啊？好，那这个叫谢绝啊啊，然后。哎，你可以看到这个东西有点意思的啊！你看到这个东西，咦，对不对？它传回一个什么？传回一个这样的东西。好，这个有一点趣味什么呢？如果呢，我强制把它怎么样，把它印出来，叫什么？puts p 好讨厌啊！好，所以我如果说我强制把它这个印出来的话呢，事实上怎样？你是给印得出来的。可是呢，你作为一个回传值传回去的时候呢，它会得到一个什么？空的东西。好，为什么呢？这件事注意到啊，这件事呢是一个什么？undefined behavior 啊，在 GCC 来讲话是一个很严格的啊，所以在这边来讲话对吧？我这边这样，我完全让你不合法操作啊，所以这件事很恐怖，很恐怖的地方是什么？很多人就是把 print f 啦印在哪里？很多人把 print 印在这里，哎，我真的印出来啦，我就把它 return 啦，哎，return 之后为什么会得到这空的，对不对？啊，人真的就会觉得哎奇怪，然后那有些人就说，哎，我拿到 Microsoft 的 Visual C，然后跑看，哎，这看起来是正常的啊，真的印得出字啊，对不对？啊，那就为什么这个可以，为什么另外一个不可以啊？这个就很有意思啊，对啊，然后如果说呢，我们把它里面的数值印出来，就跟你不去啦。哎，这时候你看，怪怪东西了，对不对？你竟然得到什么？你都竟然得到一个什么？得到一个零啊。那所以这整件事呢，其实就很值得去思考啊。然后再给大家一个小提示啊，这东西还有一个更难的版本啊，考验你对 C 语言的认知。如果你这样子做呢，只差一点点哦。哎，我们来看一下啊，来看一下这个版本哈，这个东西很难哦。我们 copy 两个档案好了哈，chara，chara2，就是一个是这样，
所以，吸血呀，然后一个是吸血呀，two。好，所以来现在看差异，差异是什么呢？C H A R 点 C，C H A R two 点 C，从头到尾只有差什么？只有差这个一个方括号跟 pointer，OK，、okay? 好，但是恐怖的地方是什么呢？C H A R 得到结果是什么？刚才讲过了，它是得到空的，得到什么？得到这个 zero，对不对？好，但是 C H A R two 呢，得到东西是一个什么？是一个400634，显然是一个什么？一个地址。所以这个东西恐怖在哪里？光是这么短的程式就可以考验到一个人对 C 语言认知啊，所以你看到这个东西呢，注意到我们刚才讲的这个例子是哪一个？这个例子是这个例子是第一个啊，第一个什么？第一个就是这回传递的啊，然后这检视呢就叫什么？undefined behavior 啊，然后呢，但是注意到一件事是什么呢？在这样的写法。在这样的写法的话，就整件事变得非常有趣，对不对？这样写法的话是什么呢？它是把 P 指向 static storage 啊、哦，然后呢，如果你不去修改它的话呢，是 OK 的，因为为什么？它是一个 static storage，所以你事实上回传是合法的，哦，所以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件事？这件事真的很恐怖，对，就是说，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到今天为止才发现这件事啊、哦？但是对很多普通人来讲，如果没有掌握这件事，那当然必死无疑啦。就是说，可能今天会跑，明天不会跑，为什么？因为你连这种议题都没有想清楚。好，然后这个再去看啊。OK，好，然后哦对，有朋友帮忙看这个问题啊，这个还不错啊。好，所以我希望大家认真想这个问题啊。这个就是，所以光是写什么三项程式？光是写刚刚那个程式啊，就可以看到一个程式开发者的专业程度啊。所以这个很有意思，很有趣啊。就是说，如果你的目标是要成为一个资深工程师啊，你这样真的认真想这个问题啊，像这种议题啊，因为程式嘛，只要有一个地方犯了这种错，它可能就万劫不复啊。但是你说这个东西要怎么分析出来，对不对？现在程式码大的跟什么鬼一样？你这坑有多大？它已经超越2100万行了，对不对？那么庞大的东西，你不可能逐行去审查，不可能。而且你怎么知道逐行审查的东西最后错是错在编译器啊，或者错在其他地方上？这太难说了啊！所以我们需要有更多的知识去考虑到这个议题啊。然后再来是什么呢？你以为这样结束吗？还有更恐怖的哈，就是呢，光呢，就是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啊？在很多这个操作来讲的话呢，如果把 now 带进去的话，会发生什么事？啊，像 SDRLEN 这种东西啊，我把它带进去的话，会发生什么事哈？这时候呢，在 C 语言的规范7.7.21哈，第七章呢就跟你讲什么事情哈？第七章就跟你讲说标准函数库的设计啊。那这个东西到底呢，像 SDRLEN 到底能不能带入这个 null pointer 呢？啊，这个很有趣哈。事实上呢，我们直接跟你讲结论啊，它会什么？它会导致非未定义的状况啊。然后。那包含说很多函数库来讲，GDBC 哦，也不会去检查 null pointer 啊、哦，意味着说开发者要肩负这个所有责任啊、哦。但为什么 C 语言要这样设计？好，这当然简单，因为如果凡事都要检查 null pointer 与否，那你会发现大部分程式码就出现大量什么，要不要检查 null pointer？所以你发现光是检查程式码就很多了啊、哦。检查程式码越多，意味着什么？越多 branch，越多 branch。对效能的损失是很大的啊！你对计算机组织比较熟的朋友应该都知道，像我们有那个 branch prediction 啊，我们有什么有乱序执行啊，superscalar 啊。那我们 superscalar 要能够运作，我们的那个 branch predictor 要能够预测是什么？它是建构在这个机率上面。你越多的检查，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你这些预测呢？你这些什么？你这些猜测呢？你这些那个变分多路去执行的方式啊？越怎样越不能发挥效果啊，所以在西元来讲话呢，他要求一件事，请你成为一个知道自己在干嘛的人，好，请你成为一个成年人去开发程式嘛，啊，这个也是很多人学习西元呢非常痛苦的啊，因为说真的，其实不需要每个人都去学西元啊，这个我自己的观点是这样啊，但是如果你决心要成为西元的开发者，你要有一个决心，你要有个认知啊，你是电脑的主人啊，好，那所以这个。注意到哈，就是说，虽然哈，
规格书上面又更讲个神奇的事情，这个哈，就是说这个什么，这个只要不符规定的东西呢，就是 null point 的这个东西啊，不符合上面这个规范啊，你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上面规范啊。那所以函数库不要花这个力气去做这件事哈。所以这个很有趣，就是说，西元的设计并不是为了防呆啊，很多地方就不是防呆啊。如果他真的防，他如果是真的为了防呆，他的那个什么阵列就不是那么单纯设计，他的 array subscripting 就不是这么单纯啊。西元让你成为电脑主人啊，他让你自己去肩负这个责任啊，去思考这个议题啊。好，然后呢，这个我们再看另外一个东西哈，这个东西也很有趣，我们快速看一下。Linux Torvalds 基本上现在已经很少写程式，但偶尔还是会写一下，而且他写程式会写一些很猛的话啊。然后这个在2015年的时候呢，这个 Linux 呢，他在 4.3 的开发上呢啊，去讲一些很猛的话哈。Linux 有时候会讲一些很猛话哈，这个。这个呢，他不是 idol 哈，对吗？哈，那个 super idol 是那个什么超级明星哈，这个 idol 这个不是 idol 哈，对吗？这个是啊，自己去查一下那个字哈。简单来说，你这个蠢蛋哈，你怎么会犯这种低能的错误哈？好，他意思是什么呢 ？Linux 的话是看到别人提交程式码，他发现他气翻了啊，他就跟什么 broken 啊 ，OK， 他是什么呢？他跟你说什么 array。Argument in C actually 啊，那 don't actually 是吧 ？Exists 啊，所以这个很有趣。他的抱怨是这个，他说你这个人怎么那么低能，怎么会写出这样的 code 啊，对不对？啊，我让你感觉悲哀啊，对啊，反正他讲话很猛啊。好，那所以事实上呢，那这程式码根本没什么大问题，只有这个啊，乍看真的好好的，对不对？啊，那他就什么，就是他就很不爽，就这个啊。那你大概猜得出来，这段程式码是什么？80211哈，就跟网络有关的程式码。然后这个东西显然是一个什么？Macro 啊，它显然是一个数值，这个数值很大的比例应该不是零啊，所以它应该别的数值啊。那为什么这个 Linux Torvalds 那么生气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啊，这个东西好玩的地方是什么？不管它的数值是一、二、三、四或者更大的数值的，说真的，它意义是什么？它意义是，如果你真的用一个什么 size of 去看的话啊，这个很有趣啊，就是说这个真正问题是什么？真的 size of shit OK 好，所以什么，因为这个东西的计算啊，就是计算这个东西啊，你会得到错的值啊，因为呢我们在代入的时候呢，注意到啊，这个东西完完全等价于什么 a pointer to 什么 to MCS mask 啊，所以这个很有趣，就是说对那个原始的开发者啊，他可能认知是什么？认知说，哎，我这边宣告多大东西，我带入过多大东西进去，但是最终的啊，只是带一个数值。这个数值是一个什么？它就是一个指标。这个指标是什么？pointer to MCS mask。好，那这个东西恐怖地方是什么呢？我们有个 array 是这样子写的啊，就是说我去计算啊，计算这个 array size。如果你把刚才那个东西带进去的时候，你就会得到一个悲剧啊，你就会算错啊，你会算到一个错误的 array size 啊，所以你可以稍微看一下啊，就是说这个 I don't know how to see 啊，对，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很关键的地方啊，就是那其他说哎，为什么我没有遇到问题呢啊，就是说因为他没有什么做 size 或者做这个 array size 啊，好，那所以他底下来补充的我的 array argument 到底什么时机要用啊？他是跟你讲什么呢？如果说呢，他是在什么 array as a function argument 这个用法啊，是在什么，在这个情况下多维啊，在多维的情况下啊，是有用的啊。但是你刚才的例子来讲的话，只是决定占一个空间而已啊。事实上怎样，这东西没有用好的话呢，会导致 size of 或是 array size 的误判啊。所以这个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议题啊，就是说事实上很多人都搞错啊，搞错他那个意思啊。好，我们刚刚有提到这个 L value 啊，请你查一下这个规格书啊，规格书的那个一个说明啊，然后你可以尤其搭配这个 compound literal 啊的那个使用啊。注意到在 C99 开始呢 ，compound literal 你就可以这样用啊，就可以这样用，这样用这个用途呢，乍看好像没什么意义啊，但是注意到这东西超级有用啊。如果你要去把 C 语言就是写一个 framework， 把一些包装啊，像一些什么 framework 像那个我们物件导向篇或者技巧篇都有提到这件事啊，你所不知道 C 语言里面的技巧篇跟物件导向篇其实都提到这个东西应用哈，那你可以让你的那个程式开发更抽象化更高哈。那当然在这前提你就要了解这个 compound literal 啊，跟那个什么跟 L value 那个作用啊，当然这个哈不要念错字哈，这个那好啊。好，
然后底下就是一个 null pointer 的一些描述啊，那请你回去看一下哈、啊。然后这个底下有一些议题啊，我看一下有没有什么问题。好，那我们因为要迎接过年哈、啊，我们先到这里哈、啊。然后给大家预告一下啊，就是说我们之后会有一个多国语文处理啊，多国语文处理在西元来讲是一个非常麻烦的问题啊，就是所以我们会有一个多国语文处理篇哈，然后再是帮底下这个部分，我们可能会把它独立出来哈，帮说那个什么，帮说这个 L value 哈，跟那个 compound interval 哈，我们之后把它独立出来哈，就是专心的把它探讨这个议题啊，就是尤其从机体观点啊，就是我们会有一个这个资源使用的观点去，就是从机体哈，从很低阶观点去看待这个西元开发哈，那希望说这个东西可以对呢，尤其对开发驱动程式的啊，尤其是 Linux 的驱动程式啊，装置驱动程式开发啊，其实你很多人因为毕竟把 Linux 的装置驱动程式认为说在填表，其实不然啊，里面很多细节啊，不要忘了想干这个细节对不对啊？如果你看这个程式码看老半天都不知道它是在做什么啊，你要很小心对吧？啊，你要小心一点是吧？对。我鄙视你啊，对不对？然后你写那么多年，竟然连这种程式都没有想清楚，它中间议题，对不对？所以你为什么要读书，对不对？这件事很重要啊。那就我希望我们大家相互勉励哈，然后成为更好的人。好，那么今天先到这里哈，啊，大家感谢大家，好，拜拜。